好，同仁，大家高早吼，大家好吼，大家辛苦啊吼，拜一吼，大家精神拢真好哈，大家精神拢真好。第七次会议啦吼，第七次会议啊，先甲大家报告一下吼。中国老大，中国局长啊，十一点的政党协商，就是迄个程序委员啊，各小组召集人这啦吼，所以你尽量要参加的人啊，特别是迄个党团干部，卖登记十一点迄个时间啦，好不？好来，咱今麦请迄个秘书长来宣读第上次会议议事录。原先议会第十八届第三次大会第六次会议议事录，时间中华民国105年5月6日下午20:50，地点本会议事厅，出席员黄定流议员等34人，类席人县政府县财政处长林佳良，财务管理科长胡淑仁，主计处长陈建新，预算科长林汉川，公务处长陈春锦，地震处长宜仁新，卫生局长刘建廷，民政处长兼社会处代理处长邵志吉，农会处长陈德兴，建设处长林国民，工商旅游处长陈长伟等，本会秘书长陈茂林等5人，来宾各报及各广播电台记者，主席陈议长文昌，记录陈洪谋，主席宣告开议报告事项，一主席报告签到验理达法定人数，二秘书长宣读第五次会议议事录，三主席曾议长文昌报告，第八次程序委员会后，又受理县政府提案及垫付案13件、二倍金1件、财产处分案5件，请大会同意列入本次大会议程，并进入大会讨论，可否？请公决决定同意讨论事项、讨论议案，即农业类6件、工商旅游类2件、公务类4件、地震类1件、卫生类1件、社会类1件、建设类1件、财政类6件。大会皆详如议案审议一览表。上午下午5:22以上。好，请问。像这吼、开会摕来互阮议员的资料吼、要阁甲恁收转去，爱甲恁讲一下，安尼啦。无来去找无资料，毋知是讲呾毋知去倒去啊？啊，你阁另外摕一本新的来，我们这个旧的都有注记重点在里面。你摕新的来，伊阁重新来啊，好不好？好。一点特别来拜托议长。那是咱总务还是秘书的？秘书组处理。秘书组要正注意一下吼，秘书组正注意一下吼。好来好，好，议事的巡查了哈。那我们早上进行财政、主计、税务，是不是？好嘞，好啊。那这三个单位的主管，请列席哈。今日你那倒不列条，对不对？好，请问那三位局处长有没有口头补充报告？无啦，你要讲我？好，好。那第一位执行的，我们请杨议员，杨正成，杨议员，好，请。主席吼，各单位主管了，各同仁吼，我第一点吼，就来请教这个税务局吼，是讲到这来吼，嘛真都无什么通讲啦吼，从注释话拢无什么通讲，但我始终坚持的就是讲，这個、开源节流的吼，过去我一直努力的矿区污水，即卖已经切对关底。5、6年前的7800万，即马扣到3600万，这对咱的主要财源不无小补啦。但是我始终认为讲，这个水资源的这个扣税的问题啊，这已经讲3年外啊，真感谢处长嘛，一再我每一摆讲3摆，你加签3摆，但是高庭伊认为讲即马大环境，实际上。这两天你有看这个报纸，报纸你对讲自来水吼，耗用大户伊嘛咧扣征咧，因为你自来水吼，你若要甲扣征吼，伊用户用真大量啦，啊浪费啦，啊台湾若无水库啊吼，啊天啊缺水的时候，再来禁水，迄当阵就上万啦，啊所以讲日本伊即摆修正自来水法，啊加这个水利法。啊，我是讲，这水资源税看是真大，所用的阳光
一两万人经，但是实际上达到起征前跟房屋税一样，要达到那起扣点哦很少，所以咱只要是个限量，你超过偌济量的时，你就爱扣啊。使用者付费嘛，这是开通民意种明确的代志嘛。啊，所以讲，其实叫税捐处的你去统计啊，其实要扣起来吼。阳光几万户，我话扣扣无六七十万户啦。啊，像这吼、哦，馆长唔知你考虑啥，我都唔知啊。只有什么这么大环境迄啰？你其实你今仔甲扣水啊，不管是有生产无生产，管制区无监管制区，对使用者付未来也是讲真公平的代志，对咱。和你用水吼，较欠用的，咱嘛涵养咱的水源。所以讲，就这点，我相信，这个水源处的吼，处长，您的努力准备的资料拢已经充足啊。啊，你应该在努力吼，馆长争取一下，这一定爱在伊任来实行。这样啊，起码唔是一个任期啊。这是什么通知呢？你馆长要做的代志，都拢无通知啦。你像你即马违章的农舍、农地，你看房屋加倍违章增值税，哈、啊、一部违章数为全部，这扣到大家走无路，帮助起来拢多了了哩，安尼啊，吼、哦，像这不做唔做的代志，这无伤大雅。这重要是像大化大少，也是在水泥匠尔啦，其他无什么影响着啦。哦，不要那小题大做，啊，故作什么？这个文章夸大其这个负面影响，请那个局长你答好一下。好，主席还有各位议员早哈。那杨议员所指教的水资源税这个部分哈，那我们税务局也有研议好了啊。那这个部分其实影响的哈。大概我们统计，大概依照我们草案，大概有108户会课到税啊。啊，现在我们在整个还没有送在法制的阶段了哈。那这个部分，那个在现在的时空环境哈，大环境这样哈，那稍微说上面的已经只是我们县府只是说先暂缓一下。等环境比较好一点的话，我们会适时提出来。好，以上说明。我讲，你现在什么都准备好，就欠装潢了。但你头段嘛，我嘛讲过啊，看几万户的啦，要扣看安尼吼，小题大做安尼控精啥安尼啊？其实是头段你家良心讲，108户呢，还有什么影响医安官呢？这身体甲这上路灾患，所以对咱监管负责如如以这大众的财源，这是上好过去你甲我在1995年度当中财务危机，和内政部关注每开财务危机会议，要来骂各位拢来做报告给财政部，像伊当中苦哈哈过日子，无像这样子讲较较好过哩啦。我讲这是要继续支持啦，吼、哦！来主席哦，主席，我来劝告你吼、哦，那主席也要做一点事情啦，吼、哦！每次我们开会，你应该有一个感想才对的，吼、哦！对那个开会预结算的检讨啊，每次开会不管预算也好啊，对那个。建议这些哈、哦，开源节流，我们要怎么去节流？对现在浪费很大的哈、哦，这个基金还是其他事业预算这些哈、哦，应该加强去把握体检了。比方说南洋气息团供给的话呢，啊个南博嘞，啊其他是殡葬，这东西拢为了。逃避在线呢，所以本来基金呢，其实你基金有基金的用途，啊，公务医生、公务医生的用途，
公务医生主要是在讲求效率，基本上最低你要讲求这绩效平衡。你无啊，你现在搬来基金只是贷款来转移而已啊，啊，其他你那都是由公务预算来租给。但是不管怎么啦，不管财务的浪费也没关系啦，因为但是哈、哦，推行公务你要在他的既顺便去引导他，去主导他，对议会的批评各方面。你们主计哦，实际上这个节流啊，应该你们的权责嘛。你还不要等 AU 单位 ，AU 单位各本为政，啊，拢每一个处长来调解，来调解的，来局长来调解，啊，根本都无内行，啊，拢混日子嘛。啊，反正照这样议会照样亏损，议会AU 不振，经济不效率，照样在过日啊。啊，只是一个审查。预算结算的时候，给你一言只能在那边讲而已啊，所以这样不行啊，这样我想，主计主任呢，你们自己啊，都要听啊，你们都要有感想，要努力去冲啊。像我们95年度那一段财主为了财政的困难啊，我们都为了开这个财政整顿小组啊。那时候假如公益预算齁自筹款啦、啊、我们自己可以运用1-2亿，我们就谢天谢地啦。所以在这方面齁、啊、不是说日主难够还是举债难够年年够，不能这样齁、啊、这个第一点。第二点齁、啊、对那个议员的预算的附带决议还决议最佳预算的附带决议，以及结算的附带审计，结算的附带决议，我想这些都是精华，也是实务上最值得让你们施政的一个参考啊。我想你们不要做附带决议以后哈，那交到你们那边去，只有一个报告这样啊，哎，没有你们没有什么动作。你主计应该把这个历年的这个附带决议、预算的附带决议、追加预算的附带决议，跟像今年结算有附带的43项呢。我自己附带43项啊，这个是很辛苦，整个把结算面103年啊，43项，我想审计是为了113项啊，要写半年呢。他今年那个预算，审核报告书里面不知道真都厚起来嘞，所以他在结算全国会议的时候，在中国讨论的时候，他意见可以很多，可以读读全国各地的宜安县所做的决议，来做全国的参考，这个都是很珍贵的东西呀、啊。所以我希望主计对这个要重视，你们应该要向这些各国中小还是各单位这个会计主计啊，你们都要加强训练，你们应该装订前策，然后开班演习才对啊。这个在实务上有了缺点，有了依法没有规定，有了是解释不得清楚。在这那边都可以一下解决，将来对偏内预算、偏内结算、偏内追加预算都非常有帮助，在 AU 上的执行都很有帮助。我就希望主席主任你要负起这个，真的要有作为啦。这个你要做给我们看，我们没有看你说我们辛辛苦苦做的附带决议啊，你们也没有什么。没有什么爸妈诉说普普通通，也没有做出很重要里面书中的参考，这个请答复。那个杨议员好，那有关杨议员刚刚所询哦，确实那个在公务预算的部分，我们会讲求效率。那因为那个作业经济，比如南洋戏曲跟那个兰博，那这个部分的话，我们会。来检讨它的支出哦，因为它毕竟它是属于作业基金，富有盈利的性质。那至于在我们那个各单位里面一些节流的部分的话，我们未来会看它的执行情形哦，然后来看它，来给它预算的额度哦，然后也会随时检讨它的执行率。那至于刚刚杨议员有讲到说，在做决算审核报告的时候做43项决议哦，那个内容确实是蛮对县政府的一些开源节流很有注意哦。那因为我们刚好说我们主计
主计单位的话，每年大概都会有四次的研讨会。那未来会把这些那个决议呢，有些对我们很有帮助的情形呢，我们会在会议上呢来跟那个我们这些主计人员来探讨。大概以上这三点做个说明。好，这个要加强努力啊，这个很珍贵，你实务上书本上都没有了，你再怎么看是教授都没有用，那个是空口代表，在实务上你看不到的嘛。这个是在我们审查上发生跟你们执行上，我们经过我们的审查，然后这些哈、哦、都这个案例呀、啊，都是有时候也都没有发现到嘛。就是红道士审查这个案例发生才有发现到，所以你们这个案例可以让你们很多的接近嘛，在不管在办公务上啊，在审核上都可以做很好的接近。这个只要强调，让他们能够去了解啊，不仅当然在法律、在背景、在执行面、在科目上，应该都让他们都了解，这个是很重要的事情啊，好吗？再来。财政处今年吼，3月105日，3月28日吼，你们在负债总额是278亿，278亿，这个是比103、104都有进步了，但是278亿，这个从这个在线的比例呀、啊。103年的结算面偿债的比例是59.3%，短债的比例是46.63%，但是那个，这个是那个不是105年3月28日是偿债是59.35%，短债是46.3%，但是那个在103年结算，你看偿债是63，短债是50，所以。从这个数字可以说话上，真的债务有下降了，因为这个我们这个3月28日啊、截止哦，我们非住场性的偿债是129，在103年的非住场性的债务是133，这个都有下降，短债的话。103年25日是95，现在结算103年是97，基金我们现在的是22亿，但是结算的时候103是24亿，这个都有相对的下降，调度这个现库啊，调入专户啊。现在是15亿，以前是17亿，所以我们这个债务是确实有下降，但是我们下的不够多。为什么下的不够多？今年是开线来哦，这几年开线来的好运啊，年终难难够，但是结果因为前年造势祸延之因，我们这个债务在102、103、104，这几年你看看。我们的债务，我刚刚讲说哈，如果是住所财源能够1-2亿，这样就谢天谢地了。在我们95了，结果这个多出30几亿，你看，在乌苏港的开挖，你看多拿17亿，在七段征收乌苏港七段的多拿14亿，在我们这个生物科技园区宜兰运动公园这个树立重化。以及竹林树立重化、金门树立重化，这个加起来都35亿嘞。所以这个都是，除非那个乌苏港难题的开发那个不介入平均地权专户里面，其他这一款都在平均地权。但平均地权现在是全宜兰县府最大的县库，它是竹园县库哦。它平均地权的作用反而没把钱都调度光光了，都把照平均地权第五条，那时候我们跟李局长在95年度都定了那个平均地权的新办法，说如果在平均地权有剩，你可以由首长来核准注入县库，这样才有办法把这几我刚才102、103、104这么多
都将近二十七八亿能够拨到县库来，但是也不能把那个拨入光光。其实平均一钱没有多少钱。最近呢、就是105年了，虽然还有几个平均地这个速地重划跟七段都在办，那数量也不多了。所以说我们呢、有钱的时候应该节俭的。啊，还有平均点留一点给他，让平均点本身，他的开发的工作，他第六条的用基金用途了，不要平均点的目的只有资源限库了。所以这个，我想财政局长就这方面，要有速度的去调整了。这个请答复一下。主席，感谢杨议员的建议哈。那有关杨议员真的在这个整个财政上给我们很多的指导哈。我想，我们除了本身的一个开源之外哈，像我们以后现在目前有了一个中心文创的基地哈，有关在创世的部分，那这个确实我们这个以后会有一些收益部分哈。我想我说我们在以后作为偿还债务的财源上会大大的益助哈。第二个就是有关像一些哈健康休闲园区啊，宜兰健康休闲这个是退伍会的地，像这些我们都会主动去跟他谈哦，因为现在目前在520之后，我们现在目前也安排时间要跟退伍会去谈，怎么样合作开发，把这个土地能不能对这个整个宜兰县政府的开发上会有一些效益，这部分我们也在做哈。再来就是有一些像都市更新的，或者一些国有土地的部分。那个刚刚你谈到这个中心园区，这个是用钱买的啦。所以我们中心园区现在办比都市计划还快，非都啊都内都还快的。你要办的住宅区，都市计划有一个补助，有一个比例，商业区也有一个比例啊。我们很多都为了空余地要办的，把它变更为那个，都是建地都不行了啦。但这个现在因属这个产业啊，文创产业啊，要变就可以变。但是我们中心这个是大母鸡，也是县长的好运啊，你们都能够得到这一块。但这一块文一跟文二、文三、文四，文一、文四是可以里面有商店、住宅跟饭店的。我想没钱没肯给金米包啊。虽然这么公务预算虽然现在我们的利息是2亿2嘛，基金是5000万嘛，是2亿7啦。我想基金这个预算不多，但还本就要278啦。我希望说能够中心园区能够将文一跟副县长商量，能够逐步来，还没规划先贩卖。你有钱才能够做得最好，你站那一大片站那边没有用啦，所以你也不要怕宜兰县炒地。我现在还有一点是，宜兰县全国潜在性的债务有18亿，快要破百水分啦。宜兰县在103日潜在性债务834，现在潜在性的债务出多多少？大概不到800亿左右。对啊。结算的103也是834而已，现在也是800多少。所以因为含有军工教化大概是820左右。我想我这部分非常支持啦哈，因为这一部分我想这部分不是是涉及到整个国家的一个经济大政策哈，身为公务人我想我会支持。好，谢谢杨议员哈。好，我们来先读一下执行这个秩序。报告一下登记发言的秩序。24号5号29号31号4号3号17号8号18号11号19号32号6号13号7号20号10号以上。好，请张明华张言。啊，感谢六主席。好，请税务局长哈，咱这里每个人问的条头七条就来。这里房屋，即摆最近是了房屋税一边的那个通知哈，就是讲有一挂叠起来诶，这个厝哈，住户真侪拢他的房子有的很久没有形成折旧，最近又加上去了。是什么原因？你再给我加扣啊？折旧下来，难道不
没办法再往下打嘛，那为什么还再加上去？这些民间我拄到案件不哩多吼，伊讲厝足久，我来甲大家加起哩，这是不是讲一当说明啊？如果若是讲因为区段性的加值的话，啊，能不能在寄给他们税单的时候给他们说明一下？啊，无一寡民众我厝伫愈来愈旧啊，啊，就知影一定减起，先来个加起。这个部分再麻烦阿咪再解说。个第二点是讲农舍加成的部分吼，啊，这个部分特别本来是礼拜四这边嘉宾来说，农业处一起做说明，跟你问一下。那这样今仔先甲你问一下。就讲当时我记哩啊，开这个农协加成时，是我甲议会这边，是我甲黄定贤和议员哦代表过去的。结果迄天啊，有民众发言时阵哦，咱的局长啊特别佫讲到咱议会这边的议员有参与哦，这个罪名呢实在很难背啦。因为我记当时呢，我甲黄定贤和议员，黄议员还在现场嘛，我们都说我们有意见，但是我两个人手上加输恁出两票尔吼，特别要求恁一寡物件。啊，特别民众权利要共注意到，结果出来的时候，跟我们当时跟你在协议的时候用词都不一样，用词不一样的时候，回到里面地方税务局的时候，到各个罗东来，然后一用的用加严的方式来处理哦。啊，甲咱原来底下调无共款，迄当阵我会记哩，咱就讲到违规案件，当然咱用这个手段来要求伊来恢复原状，来恢复到伊法定程序补正，是咱的目的。但是无道行，咱只有为着公平正义，所以用加成方式来甲处理。我记得当初啊，咱的特别强调讲，真侪东西啊，拢敢像像那个度假俱乐部一样吼、哦，也有游泳池，有假山加水一大堆。所以当初呢，我们加赞成讲，这种的过啊加较侪嘛无要紧，因为这真正纯粹是一个啊大型的违规案件吼、哦，啊嘛真无合理。但是一般我是一般讲，咱要定这个物件是不要乱枪打鸟，就一寡。啊，较小案件嘛，叫人拍甲拢掉去安尼吼。同时，咱是用强调一点，咱今仔是依法执行他们违规的部分，但是咱当时要求着讲，民众属于合法的部分，一定要甲过路靠底，到尾啊，咱全拢无去啊。迄当阵用词上，我记哩，咱我伫要求讲，啊，除了农，咱哩算面积部分时阵，啊，农舍部分本身面积要甲靠底以外，啊，佮有你农时申请使用部分有包括啊，资材室。包括农路，包括早期我们在盖农舍的时候，那个填土面积如果不是申请那个晒谷场，它本身在房子本身建筑的面积里面的40%，也是跟我们啊建管机关申请核准的填土面积。结果，你当初乱讲，而且用词很冗长，甚至用一个容许使用，结果你叫你给它套用的，它套用的一个的啊农业资材时候，其他都排除哦。这个部分哦，我讲。啊，用词上吼，我感觉迄间叫人骗一届啊，吼，骗一届啊。我讲以后甲恁做伙要较注意，即个用词互恁提起你，因为咱伫改这个法的目的，咱有迄个那个每个法里面，它在立在设的时候都有它背景因素。但是等伊甲恁地方的地方下属机关的时候，伊无想到这点，伊也毋知，无了解这规定，所以就摕到恁要过去来加严处理。所以目前啊，啊造成真侪咱这个。加农舍吼，啊，这个加上为民族菜蔬啊，嘛爱过恁加8%、8%、2%吼，啊，因为什么？因为你这些合法面积不扣除啊。我是觉得，就是讲，小的民族好吧，这个申请的部分应该给他也扣除了，因为恁今仔是要用法来给执行啊。今天我们把自己已经核准的法把它拿掉的话，那这样子好像民众站在一个不公平的立场上，你们的提这个武器再用，因涉足爱打的份了吼。这个部分是不是讲这个局长先答复一下，等一下我再问其他的，谢谢。好，主席还有各位议员哈，那有关张议员所指教的哈，那第一个问题就是说，民众现在接到房屋税单哈，会觉得说，我都没有动，为什么那个房屋税不会因为折旧，然后他的房屋税会？应该要减，然后不减反增哈。那这个部分可能有几个原因呢哈。那第一个原因就是说，它那个地段率，我们那时候的104调整的时候有地段率的那个地段率是按照公告限值然后来分级的。那分级的话，那时候的地段率有少部分它是有调高，也有少部分是调减。那会增加，可能地段率也有影响到哈。那另外就是说，
他这个可能涉及到那个差别税率的问题，因为我们104的五月的税单，那时候是那个税率是依照中央的那个规定，它的税率我们是那时候差别税率我们议会没有定，可是非自住房屋的我们用税率的 1.5 克，那会导致说那个房屋都没有变，那税率后来我们议会通过的差别税率是非自住两户以下是 1.5， 所以你有三户以上那个差别税率那个税率有影响，税率是3到7户是2%，然后8户以上全部都是3.6%是最高的，好，这个会有影响。还有一个就是我们的那时候有不动产评价委员会对于独栋那个别墅型的房屋的这一个部分，原来的我们的那个有说庭园造景跟游泳池这个部分，那庭园造景跟游泳池这个是不只是农地。有些是建地，通通都是用，不过大部分用的大部分都是农地，它有庭园造景的会加价50%，再假如再有游泳池加价100%，因为原来的是有一项是20%，然后两项是50%，可能这一个部分的也有涉及调高的部分。另外一个就是说，可能他的房屋前一年的房屋可能是中途的。他可能完成的涉及8个月，然后今年他算8个月，今年核税的是12个月，他是年度中完成的，去年是年度中完成的，所以他的那个税期不是12个月算，可能是8个月或9个月算，然后今年是12个月，是一整年，那会导致房屋税会增加。那另外就是说，房屋税加价这个部分哦，因为这个可能要跟我们议员两位议员可能要跟你们说明一下，因为记者在问我不动产评价委员会的成员到底是谁，那时候我讲说不动产评价委员会的组织是财政部定的，它里面定的是估价师、建筑师，还有一个都市计划的那个专业人士，还有议会两个人代表，还有县政府的地震啊、建设啦、还有我们税务局的财政哈、那我是讲这样，可是他刊登出来说议会也有两个人代表哈、那我也那个当时我有跟议员反映啦、议员说那我跟议员有稍微讲一下，我跟记者讲说你怎么写这样，那个看让人家看起来很不舒服、他说因为碍于篇幅、那他没办法写那么多，他只是写议会也有两人代表，他只是说问成员是谁，那时候我没有讲，我说那个不动产评价委员会是合议制的，不管议员或者是估价师，那是工会代表的，你讲是谁那也没有意义，因为整个是合议制的、那这个部分、造成、议员的困扰，这个我在此、跟两位议员抱歉、那另外就是那个有关于、当时的那个房屋税的这个加价的部分，它是扣除，就跟如同张议员所讲的，它是合法农舍资材是还有容许的这个都扣除。那我们看到公文的部分会造成误解的部分，是因为我们是拉地价的，地价的档里面原来容许的它都已经扣了。只有那一个房屋没有扣，为什么没有扣？因为房屋的部分我们是要辅导他用自用住宅，他假如你房屋都扣掉了，你就没有所谓自用住宅用地2%的税率，那个是比较低的，不然你都一般的都是10%以上，所以当时我们地价的档都把那个合法的房屋或者是那个农业设施资材室，它的合法的面积都给它算不合法，那他才可以申请自用住宅。那这个部分在房屋税加价的，我们公文就是拉那个地价出来的，再减他的合法的那个原来没有算，把它算进去啊，这样的情形哈、以上说明。局长，你讲的我刚刚无同接受，我即马拄到这些案件，拢是无共扣除。我说你这個。我是希望讲，你当甲劳动局，因为这恁个
下属机关这边，要这么讲清楚，无大家吼，我讲，你今天我提起我遐个案件，我今天提成三件跟你讲了，你看了无？完全没有扣的。你要讲到这个部，我别来讲，你讲，农地有去土地，不是因为安尼，所以延伸到最近，我目睹了案服务案件底，真侪农地，像你拄个讲，你地甲核定迄个地价的时候，那个就有问题了。为什么？真侪咱的农是拢头前过，我知拢违规，就是挂起来做。那个啊，拍车拍物件，或是讲停车，还是这个停业方式，然后不管是囤地也算不管。后壁过一般拢有劳力做建材，还是建做产，连这种啊，你拢钱比在计算。这个我手上就很多案子了，也因为这一次他们的陈情，所以这个这台又浮现出来，你们再重新检讨。啊，而且用这个保温，是你去看，你看不清楚，啊，是你家己自动这样认定，啊，你违规的全部来算。我现在手上就很多这种案件，包括杜伯你讲的，黑龙江拢无扣除，哦，产生很多啊，民众讲啊，我这有合法，现在变拢甲算算的，啊，所以我这个部分我希望你能够够详细再处理一下，尤其我还有像那个这是地界水部分，麻烦你再够了解处理一下。另外是都市计划内土地公共设施部分的地价税开征啦，嘿，有讲些事吼，基本都还未卡片完成，你咪拢照开税单，拢照开。你做产的嘛，拢照开啊。当然啦、啊，咱为着防止着囤积土地，啊，这是一种啊，我们讲的那种囤地税方式，等它开征。但是你要了解到底咱公设施做到完全够好，真侪目前咱都市计划内底公设施道路也好，也是水沟好，并无百分之百对于土地的完成当做开辟的行为，恁嘛是拢甲开单落去。好，那这个部分，像我刚才提到的。你们农舍的部分、农地的部分，你们要会农业处，然后都市计划土地的部分，你们要会建设处。我是不了解到底我们本身湖里面的横向的这种对口是没有出状况，因为物件出来时阵，恁就要去上哦建设处，还要上落来处去办方去看。安尼时阵，结果我走上一街，啊，大家在公文上处理，在行政效率上处理，又再跑一次。第一点，搁走向民众的困扰。有的根本未达到开征，一样开征，结果又申请又再回复啊不开征。我这边讲，你们横向整理是不是啊有问题，还是怎样？还是说你们在判定判读这个啊面积还是违规方式的时候有状况啊？这那如果首先你当处理后再发处理，对民众是较好的啦。我想这个部分时间佫加强一下呢。最少啊，别时间留咱的5-5议员，嗯。谢谢那个我们张议员哈、哦，给我这个机会哈、哦，来咨询了哈。啊，讲到税捐处哈，税捐处照讲哈，啊嘛爱甲恁恶露啦，讲恁足怕病，为了宜兰县的财源这么认真努力来扣税，但是这也是一个好现象，也是个很坏的现象了哈、哦。你们都扣钱太大了，哇，你那款呢扣钱的地区，农业处没有认定呢，你也代表他来认定。我是感觉较无适合啦，吼、哦。搁一个，你家己要做的工课，你家己要做的业务，卖甲议会拖落来做垫背，吼、哦。尤其啊，阮议长坐喺顶头，气甲面拢红起来。迄工就是讲要搁家己发一个新闻稿，搁家己修理倒转。你讲啊，宜兰县议会有两位议员也参加这个不动产评估委员会，他也同意，所以这个加税也经过议会同意啦。啊，讲到这么歹听，阮厝里拢去用骂到要死。恁议员是伫做什么议员啊？哈，啊，恁互乱世王加税，讲无咧，阮根本就无心入这个案咧。啊，迄因伫开会时，迄、那个不动产委员会，我们有派代表在那边，但是我们的代表也是反映说，不要这样来做。但是呢，你拢无讲个清楚啊！啊，你把这个黑锅丢给议会，这样好吗？你说说看，你这样好吗？处长啊，局长，安尼好不？你头拄仔讲互明华听，明华也足客气个，唔敢甲你判倒转。如果讲今仔时我是委员哦，我底下很多啊，顶头切着甲你拼落去，我咧讲正经个，安尼较不适合，对不？所以你开一个会所决定的说，这是我们不动产委员会开的决定是这样。你管他里面盛了水，你告诉他那么多干嘛？对不对？啊，你给公公阿姐讲砍他，你砍他，你移回来，这是相当不恰当啦。我希望讲吼，后摆你讲话，你开记者会啥，你要说明，应该要面面俱到吼、哦。你无代无志砍移回来迄落，啊，移回来这讲真的要改机器嘛？
所以你背后的去啊，你莫去牵落水，何阮话每一个议员队呢，拢去用修理，拢去用地方队，拢去用骂，这样是不好的啦吼。尤其啦吼，你嘛，咱你嘛加税安尼，加甲遮尔济啦吼。我后昨下接到人咧讲，税单来，咱一个估计起来，一年的房屋税要450,000。哦，事实违规行为还多，但是在整个房屋的造价当中呢，恁拢给高估房屋的造价，伊去，比如讲伊去钢架，啊钢架顶头楼顶二楼是隔邦的，啊你嘛给照整个钢架的结构来计算，把整个造价呢，公那个成本费用呢增加，然后呢加重它的扣税的金额，这我是感觉相当不合理啦，所以讲我是讲希望讲我们在课税合理。应该，吼、哦，要合理，吼、哦，较合理，生活较健康，吼、哦，老百姓呢，交钱呢，心服口服，啊，安尼哦，我相信大家交钱足甘愿来讲，啊，有影，我着人起较济，啊，做起都有影，伊算起来都，即算起来都，比如讲，算起来起起来都600,000-700,000都有，啊，你着给讲过，我要甲2,000,000，然后税金加下去的税金，就当然是会很重，所以这呢，我希望讲，处长啊，您这吼、哦、要好好去思考啦，哦。莫安尼啦，吼、哦！啊，过来上重要啦，吼、哦！我来过来问一下，吼、哦！这时间也无偌济啦。咱间隔即届的增加这个税源，大概一年度能够征收多少税？征收多少税金？请你说明一下。好，主席、各位议员，那有关于那个是这一次房屋税加价增加多少？大概对对对对，大概整个没有分成，全部是4,700,000左右。干嘛呢你啊？嗯，那分成后四成不到2,000,000。是，就是拢总专业人员的迄落，你是目前查到的部分，你不是要从89年，你本来不是从89年开始的，89年以后开始所有我。违规在里面的全部通通要查吗？啊，你总件数有多少？总件数有2,270件。干嘛呢？你啊吗？哎、嗯，2,267。干嘛呢？你啊？对对。有正确不？对。哦，啊，所以说开征房那个档案掉。不过我是感觉讲真奇怪啦，恁扣税吼，敢若拄到吼关系较好，吼、哦、较有势力的官做较大的，恁拢也毋捌去扣税啊？你们都没有去扣税，你知道吗？你扣税没有公平啊！所以今天人家会提出来讲说，扣税是要公平，不管你是有你是偌有势力，偌有啥，你有偌济财产，你应该扣偌济，才扣偌济。不管你是偌艰苦，但是你有遐土地，你有遐共违规的事实，拢是该扣税。但是呢，我看在这一点呢，我们税监署真的没有做到了，真正，对哦，有真济所在拢安尼啦。有真侪所在拢安尼啦，我相信到底恁是惊啥？恁是为了唔敢公平正义来扣税？我觉得很奇怪，为什么不这样来做呢？你讲。那有关吴议员所指教的，其实课税、户税是公平的，我们立场都一样，不因为对象。假如有对于特定对象我们没有课的话，那私底下议员你跟我讲、啊，我们查看看。你不要害我啦！你大概拢叫我讲，阿廖、啊、再讲，阿、啊、黑、那个吴议员第一位出席，我会课你税不可以，阿、嗯、就出席了呢。没有，我们是电脑档上抓出来的，都一样，一视同仁，没办法去排除某某人。没有，没有，你别跟我讲黑啦，阿廖阿廖讲了真歹看啦，哦，好啦，我刚刚在家机会吼。提一个专案调查，专案来调查，讲倒几个扣无到遐来看，啊，专案结束去看，啊，看啦，看了若有事实的时，你要安怎做处理？决定你要安怎做处理？没有，我们议会组一个专案小组，针对这个来看可以不可以？没有，我们那个各对个别的课税资料，我们是不可以公开的哈、哦。那整个跟我们讲，我们大概我们是处理都是一致的，不因为对象。你刚才说哦，不是特定对象，但是议会在议会决议后认为这个该扣的没有扣，哈、哦，该扣到该应该要缴税没有缴税啊。
好，谢谢以上两位议员哈、哦。接下来我们请那个登记第三顺位游议员游祥德游议员。主席哈、哦，我们各处的市长啊、哦，各位同仁大家早安哈、哦。我就那个地方税务局哈、哦，这早起哈，都是像阮议长讲的哈、哦，议员带钢盔啦，哈、哦、啊上战场哈、哦。我反正今日你不但爱钢盔，佮连防弹衣拢爱穿啊！拄啊听你滴报告吼，既然关照整迄个有关这个房屋税哦，即个增加迄个税额吼，伫民国89年了后，才加2264间啦。啊，扣税增加的金额嘛是2000几万吼。这其实讲起来，对宜兰县的这个财政啊，没有什么直接的帮助。当然，县政府的宗旨就是讲要维持公平正义啦。啊，所谓公平正义哈、哦，为了要公平正义啊，造成这个所有这县民呐、啊，哦，甲所有的这民意代表，哦，都、就是拄啊我讲的。就是要带钢盔上阵啦，啊，受各界的这个积极批评吼。我今要来请问啦，吼，请问吼，为着这个2000几万，咱宜兰县即摆目前这个增加房屋税上盖这的这个个案吼，一间靠偌济钱？单件啦，单件最高额房屋税多少？有关那个游议员所指教的最高的有50万以上有2件，有2件。嗯，我记得讲你去年敢有100几万呢，啊，即摆来说存是50万2件。50万以上2件。2件啊，最高的是多少？最高有一个连本税加进来才会100多万。100几万。对。啊，是客人嘛，客吧？客人。这客人，啊，大家我应该知影在东山嘛，吼。哦，东山乡嘛，吼、哦，我即马今日要跟你争论的部分，吼、哦，我你先做啦，吼、哦，要跟你争论的部分，并唔是讲这个房屋税关价的问题，吼、哦，你到底为着这个1000平方公尺以上，啊、哦，你加价一倍，2000平方公尺以上加价2倍，我想对这款的。你对于这个法令的依据哈，你是依据什么法来扣这个税啊？你依据什么法令？我想讲重要就是这俩，因为阮无法他甲人自圆其说嘛。我曾经有甲恁啊，迄、那个税务局哦，咱负责的讨论这个问题。伊讲你囤地，你做田园绿美化，哈、哦，你这有增加你房屋的这个。啊，价值吼、哦！我拿这个逻辑来讲，如果那是讲我今日这间厝，啊，我已经起几啊，已经起一段时间啦。啊，你这个边啊，搁啊起一个大鸡蛋，啊，一挂商场拢在加，啊，我的房屋税是不是爱增加？那这个逻辑讲起来，因为我边啊有一挂附加价值的一挂商场的啊，我房屋税是不是爱增加？有这个问题啊无？哦，我想请问我们局长。哦，主席、各位议员哈，有关游议员所指教的，在房屋税条例里面，他第一条开宗明义，房屋税之征收哈，就是依照这个房屋税条例本条例嘛。他所谓增加使用价值，在房屋税里面的第二条、第三条都有讲哈。那议员所讲的说啊，你旁边一个大巨蛋，然后造成我的房屋税使用价值是不是增加？要增加，这个就跟地段率有关，因为地段率它也是3年评定一次，它是要看你交通繁荣度，好、哦，这个就是整个就会看你那3年在评定的时候会再加进去。你只要有一个巨蛋的，你的那个公告限值旁边的应该是会增加，那会影响到我们房屋税地段率的分级，
分级可能会增加，他这个会考虑到在里面。全省有没有这个案例啊？对，地段率都一样，全省一般都用地段率来调高，现在用单价调高，大概有五六个县市都地段率都跟着调了。有让那个单价地段率是全部啦，一般都是用全部。有没有调到一倍两倍的啦？那个调比较多的是那个台北市，台北市他调的那个地段率。我这么跟你讲啦吼，我这么跟你讲啊，咱的东西啊，当然有一寡是把天然造景，就是开五百万、一千万人咧开，迄、那个树啊一丛几百万人咧种，吼。当然，这间厝看起来真水啦。当初它可能的价值没有那么高，因为这田园做起来了，造成这间农舍的这个价值增大，这个无可厚非啦，一定有的啦。但是有的呢，做田人，我是甲囤地起来，我是要做场埕，我要拍摄，我要拍我的农作物。像这款的你嘛，同款一视同仁，用安尼的价格的时阵，安尼是不是有公平正义啦？我要问这条啦。那假如真的是，老农他在那个做晒场哈，这个都可以申请容许的。那这个部分也可以补申请，以前没有申请也可以补申请。啊，那这个假如他是合法的，我们都会扣除的。我即摆是安尼讲啦吼，因为我这间厝，哦，我这间厝我都是合法的，我也没有违章。我当初在盖的时候。我依照建筑师甲核定我的建筑成本，就是一个月卖5500块。哦，我缴的税率、房屋税，我就是一每平方公尺5500块，你甲扣税。啊，你即摆有无缘无故，我种几下樟树啊，我种一草皮，啊，你甲讲我这附加价值加一倍出来，哦，甚至加两倍出来。我即摆是讲这个合法性到底依据啥货？这第一点。第二点就讲，宜兰县为着少数2000几万的房屋税，造成这个人心惶惶。尤其啊，我讲一个实在啦，后界要接林创的县长的人吼，阮本党的人吼，即马就咧紧张啊啦，即马就咧紧张啊啦。那一种效应，骨牌效应，唔是讲你今日靠着这号的人，这号的人。对县政府不满呀，伊家的周边的亲戚朋友，甚至还阁有人要开发的下人，就是讲啊，宜兰县政府安尼实在讲起来非常不合理啊。所以讲，恁安大主大义做这个代志吼，也会造成这款的问题出来。我想，这不是咱市政的最主要的这个目标。当然，你要讲要求讲县政府要做个非常公平，要做个非常的正义。迄，你地价税已经扣去啊嘛？我土地违规，我厝并无违规啊！你甲拍扣房屋税，安尼讲合理性嘛？所以讲，针对这个问题吼，你把那个法令的依据吼，你予本会再阮再当人吼，你一人印一张开，你一人印一张开。啊，事后我是讲希望吼，恁在管务会议把这个问题再凸显出来，大家搁研究看卖一下啦。哦，恁研究看卖，是毋是安那才较合理，安那才较公平？我想安尼才一个合理性啦。局长，你觉得如何？那有关说房屋税加价法令依据的部分，其实在房屋税条例第10条里面有规定，房屋的评定限值是由不动产评价委员会评定。那不动产我知了，这可能我拢知，但是有那一倍跟两倍无啦，安尼我问你几条啦？那房屋税的加价哈，这个部分，那一倍、两倍、三倍的这个部分，它这个部分是我们房屋税是有。在11条里面，对单价地段率折旧里面，它这个加价是在单价的加减价，所以对于这个是加价。可是你有一些捡漏房屋也有减价啊，那这个加价的部分，其实我们局长，嘿，我来建议啦，你重新调查啦，有违章的，你在违章的部分，你要甲加一倍、加两倍，我没意见啦。他合法房屋，你要甲加倍，我就不同意啦。阮无在来去解税嘛，
哦，你地价税，宜兰县拢下7000间左右，你地价税你已经扣几啊年啊？大家不觉得怎么样？就讲啊，我这都讲扩大天图，哦，我无做农作使用，我咧靠地价税，我欢喜甘愿。但是你地价税扣了，你换你房屋税来，我认为讲安尼是叫这假人告搞的。所以你们事后还是哈、哦、再检讨一下啦。有违章的部分，我没有意见。合法的房屋，你加税率，咱已经把那我们去年就把房屋税的税率已经调高了的。啊，你调高你阁无满意，啊为着起2000几万，我讲你影响到后界啊，调啊选馆长啦，我无甲你骗。你拢无考虑别人呢？我跟你讲，别就是安尼啦。这影响偌大，你家己考虑看卖啦。以下时间我有听我讲。好，感谢委员哦。台主席、陈议长，咱三位处长哦，局长、处长哦，各位同仁。拄啊，委员你讲是哦。其实我听议长啊，议长室的事啊，都一直咧讲，唔是来台湾讲地工会啊，地议长是嘛咧讲。我找几个专员啊。来了解，税务局局长，你有违法啦无啊？你啊，就是讲税金安尼扣，啊扣到大家啊，拢接烦恼，啊，局长啊，你安尼做干部，你到底是安做干部，和大家接烦恼的，啊，你讲起来。好，主席还有各位议员哈、哦，那刘议员所指教，其实。我们在房屋税加价，这整个都是在合乎法令的规定，而且我们这个加价经公告，而且送财政部，他也有备案啊、哦。那假如不合法的话，财政部是不会备案。我讲啊，好，格你好，你上财政部，但是啊，都啊，各位同仁你讲啊，造成民怨啊，当然你感觉讲你可能合法，但造成民怨啊，我想林崇文馆长事情的目标。是要大家会当欢喜啊，唔是讲造成民乱，而且无好啊。所以讲我所经手啊，也无一日讲咱税务局安尼真欢喜，做了真欢喜。大家做功课，无讲就讲你好公平正义，哦，搞对哦，你啥？你啥事啦？关于这个代志啊，当然寄望你啊，你要重新考虑啦。有机会哦，啊，搁做调整，搁做修正，安尼无？哦，你做处理者。另外，财主哦，我请教，财主两位处长哦，我感觉讲恁最近啊，管控这议员啊，姐姐要下这个经费啊，建议经费这啊，经商门袂动，租本门搁按这当按这西，这啥人处理上不来到？财政处长还是主管处长？主管处长嘛，好，主管处长来去答报。主席，还有那个有关议员所询哦，其实去年会这样做，最主要是那个审计单位他觉得就是基建案里面的那个办活动啊、参会太多啊，而且都集中在私人团体上，所以我们单位有稍微做个检讨，才把它限制住。不过实施一年以来，结果发现说确实有些不太合理的地方哦，所以说我们在今年的时候，已经有稍微把那个就是说资本门的部分又把它再扩大说，比如说民情部分的装备啦，还有小型的那个工程啊，然后还有一些那个非销那个非办理活动的一些非消耗品也可以买哦。那目前为止大概是上礼拜五吧，那我们大概又有开个会哦，大概说是不是针对。大概上礼拜我们在内部有开个会哦，是不是针对这个部分是不是还要再放宽啊？那目前为止正在那个就是说请示中。那个处长哦，嘿，真正我做议员哦，做20年啊，阿妈听到头一届，包括恁的副处长、其他局处长都唔知要哪用啊，莫讲议员不要签，啊唔知啥啥签会准啊，安怎？唔知啥啥签会准？啊！你咩处理？啊！你都甲馆长讲，无就拢废掉，拢卖。那人真正像志扬啦、建亮这拢啊，明华这拢也无用议员的建议款。阮市长这嘛无用议员建议款，人嘛咧做议员，人嘛咧调议员，都拢卖就好啊。
啊，阿你妈，唔个，恁其他局处的副处长、处长，有诶嘛唔知啊，啥使使签，啥未使签？你拄仔伫讲办活动未使，食饭未使，咱馆长未使，啊，其他乡镇公所会使未使？你知？你就是讲，咱馆长未使，乡镇公所会使，十二乡镇会使未使？十二个乡镇，因为当初审计单位是没有检讨他们啦，所以讲这个部分我无去甲限制。哎呀，免！恁管政府袂使，十二乡镇配吉兰市，啊是南湖大同会使袂使？因为这个部分伊嘛算是地方自治团体哦，迄个刚才讲中央无来限制咱管区，啊管区嘛无会去限制迄个乡镇市。哎呀，免！你就是讲哎呀，免！那照你讲，这可能你管这种比赛，啊，其他乡镇会使比赛。哦，因为你跟我考，我就给你啊；你跟伊考不好，就歹给伊，会使了。无一个标准来入步。因为这个部分，因为嘛算一个伊啰自治团体哦，这管政府去限制伊嘛，无讲真好啦。嗯，你在讲啥？就是讲，啊！你按这语文会使，你乡镇公所你不咋管？不，因为那个当时审计师是纠正我们那个县政府，他并没有不对嘛。你就是不对，纠正你嘛。你看乡镇公所就是这样用可以嘛？我问你，比如讲宜兰市啦、桃城啦、台东啦，啊，你噻？我跟你讲啦，你跟我查啦，所有乡镇都查。如果有非法使用，你就跟他报上来。啊，好，这个我们去了解一下。好，对管政府人意见加讲哈。你查一下。好，谢谢。有了。那个处长。税政处的局长的处长嘛吼，我即摆大拄啊，我请教你吼，税金农社部分吼，一千迄袂，啊不，一千平方诶，甲两千诶、三千诶，你划诶规矩在哪里？你用划咧？你用安尼划加入房屋税，大拄啊，我们有研究，你甲创入房屋税内底，你诶中央诶法律规定安尼哦，有这个法咯，其他的限制有没有？你简单来讲者，有啊无？法律依据在哪里？一千、两千、三千平方公尺。议长哈，那林议员所指教的哈，那一千、两千、三千，这个是不动产评价委员会通过就可以。没，青菜公共不动产法要法律依据啊，说不动产比议员更多啊嘞。没有，不动产评价委员会那是中央法律，我们执行的是它里面讲的是不动产评价委员会，它可以评定它的单价。好，当然是到位，大家关心有这规定啦，有这法律。现在目前对农舍，因为我们农舍的那个违建的是全国没有了，违建跟违建无关的，没有其他的违反天土的啦，什么违建？不是、啊，违啦。未做农用的哈，我们的最多。那其他的像花莲，它只针对民宿跟营业用。其他的限制，我即要问你讲，法律规定，你一千、两千、三千，其他限制有安尼无啦？只有我们。啊，你是安只有我们？啊，我们提不动产评价委员会通过就可以了。你安尼敢好？啊，对哦。因为主要的目的还是给收息，4000几万啦。2600几，边金一间才2000，2万几块尔，对不对？你甲想啊，有诶价侪，有诶拢是价侪，有诶价少。我一直讲吼。好，谢谢哦，谢谢以上议员的执行。现在我们请王议员、黄定文王议员。啊，议长。各位同仁，县府的长官、贵宾，大家早安，大家好哈。王李丽丽刘处长啊，你实在弄吼不公不义啦，无担当，啊无大劲，佮损害人民的权利。
安那无担当，机会去啊，甲恁参务派人过，是甲恁反对的俩。多数暴力，牙签嘛牙输恁，你好大，上过来机会，用地方自治法来审议，安尼毋才有意义。讲东讲西，没有担当，你也不公不义。宜兰县拢总几千间，农村拢总几千间，你知无？来几千间答者数字。来李处长，几千间？农舍的部分哦，大概九千间左右。OK， 好，八九间。嘿，走出去的违规几间？走出去的。建设处、农业处、农总、宜兰管事员走出来违规几间？违规那个我们的房屋税加价，你有没有手上有没有资料？一间一间按违规按发的，寄多少人叫人限期改善的几间？那限期改善的是那边是地震那边的、那個。几间啦，农总几间啦？那个我没有统计。你没有统计，你来给人家扣税？不是，损害人民权利，六千几间啦。啊、结果呢？你这边人扣税几间？你对我讲的两千几间，八千几间至九千间，啊，甲六千几间，啊，甲两千几间，数字全部都不容，不公不义。可不可以我说明一下？我为什么要跟你说明？什么都不懂，为什么要跟你说明？跟你讲，这摆发出来拢总几间，你都不晓得嘞，你还要说明什么？那个议长，请您把这个事件入来自治条例，好人信，建请县政府。好，好，你对我讲的五十个以上两间，上车多少钱？一个数字就好了。上车多少钱？今麦要和你讲，你才不爱讲。大概，他加三倍以后，大概130几万，135万啊，对不对？嗯，是不是？大约数。什么大约数？嗯，你是讲你要起来回答，你嘛回答较正确，不要大约两个字。数字若讲一讲唔对，你就不要做了。我这是。多少？即马叫你回答，你才不要回答。啊，杜还要抢先答。130几万，是花第一次还是花第二次的？什么花第一次的？一摆啊，我够退回我。开征啊！啊，开征130几万是连原来没有加的啦，没有加三倍的，加到三倍130几万，可是。那个有说要改善，那要改善他自己改善了以后，改善多少？假如是从四月开始，四月下旬开始，现在是在改善中，现在是在改善中，还是已经在花第二次给他降下来？他已经部分在改善了。第二次的降下来价格的单子出去了没有？还没有。好，出去的时候，出去的多少钱？降下来多少钱？整个的资料送给本席。我们不能对个别的送给议会，送给议会可以吧？不能对个别的指责。送给议会，一样统计资料才可以。没有关系，送给议会。恁的欢乐健康组是真好的工作，有希望议员去甲恁参与无？你的看法呢？有甲无都好。我们的所有的税务宣导活动是有都有全部，我也是希望议员能够来。欢乐健康组摸彩活动啦，安都好啦，卖去讲别行啦。嗯，我议员要来参加，我们很欢迎。有没有很高兴？有有有。为什么不邀请？
因为我们全部的以前都没有做这种，我们是一般通案性。以前你叫以前的议员来了，那我们谈这一届的。那议员有指示的话，以后我们三大岁那个宣导的时候，我们特别用，不然用 LINE 或者简讯通知，对不？哎，人国税局的中央的连做国语嘛，敢通知的，表示互相尊重啊，中央的就这么尊重的，啊，你地方税务局、宜兰县政府的机构这么不尊重。您今嘛，迄个地方税务局有没有脚踏车去做连结？有没有？我们脚踏车有那个。你们方便人来连结一下？有几部脚踏车？我们五部啊，五部。讲错了啦，六部了。五部啊。抢先答了，每次都答错了。那有六部，五部吧。啊，恁六部，恁近年来，今嘛管政府做什么措施要甲连结，你知无？这几年来是迄个视讯的部分，哈、哦。好、啊、啦，凊彩答答呗。上行的啦，右派啦，要开，阮已经讲开一亿两千万啦。我们税务没有做这个。什么没有？我今嘛就是要跟你讲这個啦、嗯，什么没有关系，直接关系啦。你可以把整个的系统连结在一起啦。那这个是整个个县政府的政策。我知啦，我就是讲你啊、嗯，有没有去反映县政府啊？公安街有需要这个区块 ，U 拜，那个脚踏车是不是对阮家做连接？人即马伫评估啦，罗东要六十站，宜兰要六十站，是不是？地方税务局有一站，啊做工课唔做，啊丢丢滴工，啊扣钱，两千几万，啊对咱宜兰县的财政，敢有增加？啊这个事情不做。你们本来就有这个业务啦，要怎么样的把这六部老旧的不要了，那全部用 U-Bike 连接在一起，这才重要啦。公务人员是国家的财产，每一个人大家要调动升迁，要去哪里都非常的自由。地方税务局有没有这种现象？要去别的地方应征的时候，先要给处长签准以后才可去应征，有没有这回事？没有、啊。要不要先签？没有先签，只是说，假如要去哪里，可不可以先跟我们讲一下？为什么要跟你们说？可以安排、那个、公共财，不是你们自己的财产呢？为什么要跟你们说？啊，一般都没说了，我只是说私底下拜托同仁，你们要去哪里？一般是没说，这是正确的啦。对 啊，有说才奇怪啦。哦，我们私底下有讲说。你要去哪里？好，没有说应征到别的地方，应征完成之后回来要向你请调单。你们有没有给人家调人说你以前没有说，现在不行？会不会这样子？没有这样，不会这样子。没有这心不在这里，我们就放了。好，很好，有担当。主计处，这种状况有没有在你们处里面发生？哎。他们去的话，回来跟我讲，我几乎都会放了，可能只会说延一两个月。但是他们如果用降调出去的话，我是不太同意的。如果是降调，我是不太同意降调出去。降调不出去，你们更要检讨了。为什么我伫遮八顶的，我来去跟因六顶的，对不？可能伫遮也真无奈，真无助啦。没有这个，让李处长很有担当啊。既然心不在这里，就放。没有，这个中央主计总处啊，里面有交代。因为一般来讲的话，他有什么交代？他说，如果八点七点，他到学校比较轻松，所以降调。公务人员是公共财，公务人员是公共财，是国家培养的，不是宜兰县政府各局处培养的。为什么不放？还有条件？没有，原则上我该放都会放，只是降调。原则上变成是阿萨利啊，他们是会你没有像李处长那么阿萨利啊。没有，但是他们会常常用那个比较领高的薪水去占那个工作比较轻松。那这个原则上来讲，他有才能。那是别家的事，跟你家没关系。哎，别家愿意跟你家没关系。没有，因为这个中央有交代过，我还是有时候还是要那个坚持一下，因为毕竟他是人才嘛，你让他降调变得没有事情，我觉得对他个人也不太好。宜兰县这样子降调有多少个？
欸，目前为止几乎都是没有。宜兰县政府所属机关没有？有没有？没有。你清查一次给我。没有。好，那那个财政，你有没有这种状况？好，我们没有这种状况。好，那假如说有人这样的状况，你们要换人？一样，我们讲说他如果这个心不在此的话，我们会放人。好，刚才谈到主技术，刚才谈到你们说二倍镜那个啊，纠正是怎么样纠正？有没有公文？你多少公啊？赶紧回答吧。有纠正，纠正公文在哪里？来，请站起来说。他是请我们那个检讨改进。好，这是纠正吗？字眼要说好啊，这不是纠正啊，它上面写得很清楚啊，是宜改善啊，宜兰的宜啊，宜啊，你知道不？宜怎么解释？不是应改善啊，应该的应才是一定要改善啊，宜改善，你们只要去跟审计室、审计部他们做说明就可以了嘛，说明他们看了以后。啊，你说明也可以，那敢骗？骗什么纠正？拿鸡毛当令箭，只会钳制我们县议会。刚才我们议员也谈了啊，说乡镇市主计一条边，哪里有宜兰县不可以，说乡镇市都可以的。中央法令有这样子吗？根本就是你们自己搞出来的。你哪后大全部一条边，中央县市五都，现在六都，各乡镇市全部一样的，没话说，搞得一国三制制，还来骗我们纠正，根本就没有纠正的公文，我都给你们仔细的看过了。梨山昨天审到二倍金，那里面的53万，县政府限制都是要30万以下的，限制各社区30万以下，为什么这个可以53万1000块？而且所买的东西，我看有好几项是生产器具耶，为什么？我有问过了，协会里面没有办联席啊。协会里面没有耕地啊，那平常的管理跟运用怎么管理怎么运用？农用搬运车耶，那是生产器具耶，检查器耶，那是生产器具耶，主技术有没有注意到这些？有没有？你们的钱都可以这样乱花。这样可以吗？有没有查到这个区块？请说明。因为原则上来讲，他们在审查这些民间团体的补捐助啊，大概都是业务单位他去审查的。然后他们汇给我们的时候，我们会看到说他们就是说违反相关规定，如果没有违反相关规定，原则上我们都是尊重业务单位的审查。所有的县政府官员啊，都在办公室里面吹冷气啊，没有实际去看啊，只看那个相片而已啦。走一趟你们就知道怎么一回事的啦，不要在这边打官腔啦。县政府一条边，乡镇市长也要一条边啦，这样子才会贯彻啦。北京社区修缮会依然宪政公报明确规定，违章建筑是不能修缮的啦。好，那为什么我们社会处修缮费给35万，后来知道以后又把它注销？注销以后，上个礼拜我问社会处那个邵世奇代理处长，他跟我说是市公所付的。哎，县政府不行入市公所，怎么可以付？来，我请问你们主计，你把宜兰市公所的主计科长，主计主任，
你私下去用行文给他，请他说明为什么可以付。又是一国两制，为什么会这样子？你说明一下。这个事情我去了解一下。这个事情，因为原本县政府付的时候，我就说那个县政府不能付，然后后来县政府明文规定自己规定的，哎，自己不说谎。啊，然后现在向市公所复去了，啊，你们主计主任、市公所主计主任是在干什么？主计主任是以后你县政府派的嘞。我就是说做起另外再一点，不是我算的嘞，不是起定算的嘞。是县政府主计处长派过去的嘞，啊，你们是一条边的啊，啊，怎么会一国两制？说不出来。那这个我去了解一下。好，政党可不可以补助？政党可以还是不可以啊？对了，政党可以补助啊。你胡说八道。可以的。宜兰县政公报明文规定。政党是不依不住的啦，乱讲一通。哦，对民间团体政党是不能补助，我以为是说另外一个对民间团体有政党是不能补助的。政党不能补助，对不对？对，有民间团体有政党色彩是不能补助的。我在这边特别提醒你，政党的界限到底在哪一个范围？是内围、二围、三围，还是很外围？你们去拟清这个。第二个。看看我们现在二倍金有没有补助到政党？我下一次会跟你问这个东西。好，请坐。我们105年总预算总共编了205亿2205块5000元，那我们的税入只有42亿9274元2298块，这样子占我们的总预算是20.92%。啊，但是我们借款的114亿1230万4660块，为总数的83.54%。早上我们杨议员也讲了，怎么样开源，怎么样节流，还有今年还给中央的还多少钱，请说明。感谢黄议员的指教哈。那今年我们已经我们今年总共还了6.2亿，就104年还了6.2亿哈。那个有关开源节流这一部分，我想我们已经财政处已经主动在做了哈。那我们已经开始在检讨各这个局处所管的一些场馆设施哈。第一个让他们有个等于提高他们自偿率，除了一些收门票之外，嘿，要重视开源节流。是像刚才讲的一些。不必要开支的就不要开支的，加减欠韩中央把咱的欠债降落来，和下代子孙减负债，是，这是好的啦。好，在准备金105年，我们编了2亿448千元，是，到3月30号已经用了1亿547万2253块，啊，你用我这去啊？今年才打四月啊，一个月。摸一半，用一半较多，用一多去。跟议员报告，其实我们这些都是开口合约哈，为了应应，就是说他们先去发包，然后为了应应，就是说以后如果发生事情的时候，马上可以做。那发包的钱给人家了没有？还没有，那个都还没有，那是属于黑。好，发包了之后跟人家签约的那些钱的控管，是不是在我刚才讲的已经1亿547万253块这个里面？对，对哈，哎。都已经把它剔除出去了。对对对对对。整年的开口合约。对对对对，整年。我在这边提这个问题，就是让我们财政处要特别的小心。是。为什么？我们的经费也不是很多了。嗯。哦，那从5月开始，起码红台也没来了。是。还有这样子漫长的7个月了，要用的很多了。好。你们不要在4月之前就把你们的预备金了，用60%去啊。没了。啊，剩30%。啊，你后摆要哪创？是。未雨绸缪。动足先机非常重要，是，特别提醒你们。好，是，谢谢。105年的统筹分配款，您得到3亿7800006万8000块，所有乡镇怎么分配？
十二乡镇哈，基本上我们统筹分配税款它是有一个公式的哈，就是说扣除掉它的基本收支之后哈，会有一个七十跟三十一个比例，那七十克就是用人口面积对，是。好，多谢哈。张秋明啊，庄家，恁两三个做者公共的，我等下十一点嘛，都较好啊，好不？好了，我即马开始下来啊，好，请，好，请，请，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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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请，请，好。哎，讲做爱红尿尿者无？啊，我讲好者来，我三个讲煞真久啊。好了，来，局长，各位局处长，咱主任吼，科长，各位同仁，所有议会贵宾吼，大家午安。我来请教了吼，我来请教咱。税务局长，你照你这个房屋税的扣法啊，照房屋税的扣法，伊是讲的讲建筑物，你知？建筑物，哦，依照这个第三条所讲的围墙啊，嘛算建筑物，啊围墙嘛算不定，有的一种啊，就是讲。不要那些狗走来走去，也莫讲贼啦，贼啦较悬嘛，其实我嘛知。啊，迄嘛无一定讲做围墙，都已经有诶讲做即手机啊，顶悬创栓啊，嘛有人高栓啊吼，白白手机啊 ，iPhone 诶，嘛有人高栓啊，嘛有简单诶，吼、哦，啊即同款。啊，其他 iPhone 诶都有做，嘛无一定伊啊创栓啊，你讲无爱有一个物件伫诶吼。啊，我安尼想啦吼，拄啊真侪同仁所伫讲。讲你要作为转型正义，也是公平正义，拢会当互恁行政单位有真大的发挥空间。但是若照这个办公税法来讲，你甲看办公税的课征啊，吼、哦，你讲是建筑物咧，啊，你讲你目前是以产有违规填土无？这个看法。啊，那你讲，拄讲围墙啊，就是伊有搭灰啊，无搭灰啊，是讲连抹嘛无抹的，迄你嘛有一个依据的，哦，何况啊，那伊目前啊，本身这段时间来啊，嘛甲恁学习真济啦吼，学习真济，恁伫县长倒落来，甲你局长、副局长、主任、科长。甲恁下边的上班人员，拢上情一定会下达，但是他们会错意了，安那会错意，恁唔就该注意人滴甲恁反映的无？那只要唔是破产呢，唔是破产降低外，你就讲非农用，第六就讲关入去啊！我把这些非常无公道啦，哦，非常无公道，人迄。真正较低水的所在，能够因地制宜咧，因地制宜，竟然你拢是千篇一律，啊，自我解释，扩大解释，咱无嘛有大法官解释，你拢家己解释，解释到尾啊，安尼红光到尾啊，立的走起来，啊啦，唔敢喘呐，要喘啥？恁有当时啊，那只要看到迄个无去思考的别项物件，反正我去看来，这就是拢总分落去啦，拢，我说啥咧？认可吼，吼，吼，要哪个？错杀一百，慢慢啦，唔管咯，唔嘛去叫老师一个去啦。啊，这些讲起来，情何以堪？一。无照规定申请，无一定是违法咯、哦，有可能是违规而已。咱的违建嘛，同款，违建有两种，一种叫做实质违建，一种叫做啥程序违建。实质违建，你就是没有机会来申请的啦，你那个真的是违建啦、啊。那程序违建呢？它只是程序上没有照这样做，无管它是未记哩。啊，是讲唔捌法令，啊，迄个同我申请，迄只是法尔，伊也阁同我做变，阁予伊伫停车场报好，也同我摕到
真甲普通所同款的合法的合法的房屋。咱即马安尼呢，拢毋是安尼。总理即马甲放放的，时间到，啊！伊要叫伊讲提回，要回文啊！来讲实的啦，我当议员不阿久啊吼，我要甲恁回一文，我都爱思考再三嘞。何况一个农民啊，你若讲去舞蹈遐个有影啦，所以恁所讲的遐个真正都我那捌两字啊，遐要来甲你堵拢有法度。农民啊，根本都那个有几番的几字，嘛唔捌去舞蹈这个行政厅事的，嘛无让你压逼的就对啦。讲较简单啦，上午才来去甲你舞者，对无？拢压低头的啦，无袂压逼的，甲你舞者面后才甲你舞。总理干部甲变哪呢？我请问你，情何以堪？当然，顶官好人凡事唔是讲真明确的物件，都有人咧讲要来做议会来定法规，来做，才有法度讲明确的对着这法令上做较好事。恁以为恁跟我讲围墙会连入去迄内底？这是无唔对，内底讲伊是建物，但是无讲土地啊。你若讲土地若违规填土，你若超过1000以上，你要讲打补，对无？2000以上要讲2倍，啊，3000以上要3倍。这是你依照倒一个法令的，啊，恁讲得算算，对无？啊，若安尼来讲，要逼一个人，等下咪楼口人要来抗争啊，啊，因来抗争啊，啊，要安怎？啊！即农民拢来抗争，要安怎？是比人头，还是比拳头母，还是要比讲你是行政人员？我说了算，对唔？即马管政府单已经变到啥，你知道吧？变到那委外嘛是安尼嚣掰干的呢？来了，你证件摕来我看。啊！你啉茶啦，我无你共啉茶，较紧。我吵吵你发落，你要紧来等。我感觉。佮所谓公仆啊，所谓公仆，确实讲咱来检讨啦。啥物叫公仆？就是真正要为民服务，为民来解决问题。结果咱拢家己来想办法来制造问题，来头壳疼。我嘛毋知影这到底是安怎。当然啦，局长、副局长也是讲主任、科长遮，无一定讲全是恁的意思啦。但是恁。有权要做这个代志，有人予你啊挖苦要做这个代志，你要想较好者，哦，要想较好者，唔通讲聊聊啊，都要甲安尼要甲你讲头过身都过，真正困难啦，我无骗你。有诶头壳做细粒啊，腹肚疼疼疼啦，就是我安尼，无啥会过啦，我无骗你，这腹肚疼疼疼，真叫我单位都坐到腹肚大。不再过，过要过哒，对吧？所以我的感觉啦，当然这可是真济啦。我拄啊听你咧讲讲，拢总才同我收4000多万，恁遐数字唔对吧？几千件，平均测偌济，上少的偌济，因拄啊问上济，上少我嘛知上少的偌济。决定。上少的偌济，知影无？唔知哦，唔知上灾，确定话迄个上灾，马紧你讲马紧，拢唔知。上少的唔知，我就真贪真害啦，对无？我看看，拢上少还过2-3万啦，哦，无遐济，2000。我真难落啊！恁那一连片安尼，拢无迄落话，安尼要哪创？对无？我安尼讲啦吼，恁要处理这代志，这个爱过用心啦。恁那只要讲恁要爱做的事，爱甲恁的同仁讲，啊无在条明确去确定讲伊违规的时阵，爱注意啊。我讲一项啦吼，你来看，这块地2.5分地。伊虽然边啊有围起来，因为许做，伊若无吞，你甲真假水来讲，伊若无围起来，伊围根本就连地话嘛袂正做哩。人伊会想讲，我来正做办咩啊？啊，伊
嘛唔知讲会使申请咧。哦，我母家拢乱咧，我说啊，可你啊你，唔知讲会使申请，会使申请讲啊，就当我囤土，囤个40公分，啊，我做一挡土墙，你嘛唔是围墙啊，是挡土就好好话咧。啊，挡土墙甲围墙，这就是要有想法啦。哦，你土下底有做挡土墙，土一顶管了做围墙，对吧？啊，种沙里去伊内底呐，唔是讲像拄仔讲亭台楼阁。讲做阿都即建物会当讲造成即间厝较好个，那毋是安尼来讲，你即马就甲开完呢，就亲耳一看。伊种只草皮，草皮你捌看无？草皮嘛有人伫卖咧，毋是草皮就袂使卖啊。啊，你若会当互伊讲，我种只树啊，莫讲一台一丛价值几千万，然后种树啊，你后工较大丛我嘛当我卖啊。先阿歹用较良善的想法去做。马吉来，伊若做位落来讲，啊，你著确实听，你莫讲也拍打马甲，拍恐怖力起来，啊，你就是有正遐声咧，因为歹有机会。我一定安尼想啦，好不好？哦，啊，这里爱特别爱搁注意啦。我想我当慢慢互恁讲，因为小等大家拢叫恁起来嘛。恁我拄啊讲个小想看卖，土地法典官嘛好讲啊，土地法典官嘛无甲你讲做，这你刚扣地价税，若讲无真正。直接无农用，你甲捡地去水，你嘛袂使讲放个水，我袂甲捡啊。哪轮哪有道理？安尼啥物叫正义，对无？安尼啥物叫公平？无安尼做啦吼。安尼即个才特别的迄落些啦吼。啊，我想迄个在前甲主计吼，恁再来开源节流真好康啊吼。啊，再这边甲你创一条入来，那你当我请教你，较简单甲我回答，讲这钱入去，恁到边来用？啊！你所在偌济？跟议员报告哈，这个就是我们根据税务局给我们资料了哈，就是都要公开2000多万了。那个2000多万，因为这个是要整体去做考量，不是说会用到哪里去嘿。那都我们说4000多万卖变2000多万。啊，伊即嘛是建，伊分成是442。好，就是四城再进到一四城买好的地方，那个航空收银啦。啊，所以咱这边差不多提2000几万。哦，你不，我是讲你农庄遐，你有寡分安尼尔嘛，对哦。啊，若要分遐，我讲比东港较歹，你安无事安尼母母害，咱这农民安尼艰苦济过啊，你啊，啊，毋是讲拢好人安尼啦，对吧？再讲收支会分法啦，你若照你写去，我甲看嘛看袂出来，到底即马是行政院送入去立法院也袂？送到立法院吼，十几档已经16档啊，18档拢过。我即届讲有搁定上，还是？无过，即届嘛不是无上。啊，有定。即届无列入议程内底。对，迄个物件伫来要当地的立法院就对啦。啊，你像这影响遮大啊，恁若相当机会，马上提出意见啦，对吧？我们会联署，然后去。对吧？哎呀，安尼才有法度将这个真正做搁较落实，咱。钱摕来卖讲，电风扇伫人民的头壳顶，安后壁动哪有劲啦？好不好？好，好来，啊，继续了，黄议员，黄淑琴。主席、所有局处长、所有同仁、所有联络人，大家好。我这边想请问一下主计处哈，各乡镇公所的预算有没有报请宜兰县政府审核？然后跟我们法规或者相关规范有没有符合？若没有符合，您怎么处置？那个有关黄议员所询哦，各乡镇政府公所的预算呢、啊，会送我们备查。那我们会根据说中央跟我们县政府所定的法规，如果说他有违反规定的话，我们会再行个文呢，请他修正改善。是，所以修正改善，所以表示你是有核定文或者相关的缺失太阳会诊的回馈或者是回复。对，而且要请他们针对我们的意见呢，还要再回复给我们。好，那我请那个主计哈，给我提供5年以内各乡镇公所我刚要求的所有的那个缺失太阳会诊相关的内容。好，谢谢您，请坐哈。那我再请问主计哈，审计室对乡镇公所近5年预算执行缺失太阳做什么样的监督，或者是怎么样办理，或如何会诊？那请你收集也是这5年的资料，宜兰县的所有乡镇公所这5年资料给我哈，谢谢。那我再问主计处哈，请问我们主计处针对宜兰县政府宜兰县的所有的预算，有事前的审核权，有没有事后的审查权？
这个是事后的审查权是审计单位，我们只是把所有的预算呢，最后他决算多少，然后送去给那个审计室呢做最后的审核。好，那请坐哈。那我想就是说，给我这五年我们刚要求的所有东西，谢谢你，谢谢。我请那个税务局哈，请问我们这几年除了我们征收一些税务之外，征收一些税之外，我们在服务品质上面或增加服务对民众你们有义务跟主动提供相关的他们权利义务的办法活动或相关的有哪些，请你提供出来这五年内。是是。那主席各位议员啊，那有关黄议员所指教的这五年的部分，大概我们加的就是视讯的部分到十二个公所，还有我们国税还有国产署宜兰办事处都可以用，民众到那边都可以用视讯，然后来要求一些税务的一些提供资料都可以就地。然后还有一个就是现金退税的部分，一般民众认为我们缴税的都给那港偷金币退税都紧办，所以有时候从一缴的部分，只要你亲自来我们税务局来的话，你有从一缴证明，我们马上半个钟头就会给你那个退税，用现金退税。还有一个就是我们的专人的服务，我们股长级以上的，我们365天不打烊，就是说在那个下班时间到10点，晚上10点，只要有税务问题的话，你也可以就临时想到的可以打电话，都是我们专人股长级以上就会直接答复啊。有些要文件的我们记录下来，第二天上班日的时候我们会马上跟他联系，会直接送那另外就是到服务，到服务的部分，在身心障碍或者65岁以上，或者你有特殊原因没办法来我们税务举办的话，只要你电话通知，那我们会跟你约好，只要准备身份证印件的话，你要提供的东西我们会派人直接送上。好，你请坐哈。那我曾经看过了哈，也曾经听过，就是说针对我们的那个宜兰县的房屋税哈，自用住宅，你们曾经很主动的，好帮忙辅导，但是这几年很像都没有。这曾经是很棒的动能哈，就是说你们主动建议自用住宅的相关民众或者是纳税义务人主动申请，因为很多人他可能不知道申请自用住宅，或他有那个能量他不知道，所以这里麻烦你们在持续哈，因为这很多年前的事情。那还有一个就是说还有一个说，有些是未征收土地的，或者是提供道路给公共使用的比率不晓多少，这我会请相关单位再提供哈，会请公务处乡镇公所哈主动提供。那这些尚未征收的空间多少？那未征收是不是你们也可以主动的帮他们减免相关税务？因为因打地嘛未向处理。那既然我们税务局在宜兰县收的税务都是宜兰县政府在共同管理在使用，是不是针对人提供出来这么正向的、这么公益的，你们应该主动告知、主动的减免。我这我个人建议了哈。那还有就是说哈，我要请问说林权未来的行政院长曾经讲过，他上任之后所有的税负不征税。那不晓得说那个宜兰县政府税务局针对这句话有什么感觉跟概念？主席跟各位议员那不征税应该是不另立名目来征税。其实我们现在的财政健全方案行政院定的，像我们房屋税这个，它都有在那个列管，说我们自己要努力的，在地方本地方自治原则的话，那你的不动产评价委员会或者地评会啦，你应该要增加的那个税的，你就应该要好，你请坐哈。所以同时我要问你说，宜兰县民的所得税税负负担是不是全国我们很平均，或我们比较落后，或我们比较差？我们薪水真的跟外县是差很多吗？那这种状况，我不晓得什么叫公平正义。好，那第二个就是说，
在房屋税方面，我们最近在农地政策方面，农地的税负，我发现咱是全国第二的啊，房屋税提升很多很多的。啊，这个物件，咱敢一定要徛在第一名，还是第二名？好，我们的薪资这么少，那那崔康奎，我们在去年我们应该倒数第几名？起码那那薪水无管，什么拢无管。我强调我一个个案，那个他大概增加本来3万，增加到10几万。有一天他的阿爸那留那间厝给他们，可能部分现金，但是他在宜兰县只要很不错，他可以领到4万，一年就要房屋税就要一个月要多缴1万多块，请问他可以过日子吗？好，我想这里爱来思考，当你想要全国第一，当宜兰县很缺钱的时候，是不是有什么方式？好，还有一个说您的基增动能跟服务并行，请问比例占多少？局长，哦，各结婚。税务局的基增的动能跟服务的动能，两个是3755还是多少？应该是两个是相等的。相等，那请你把数据给我，我不知道什么地方相等。這個、没有，我在外面真的没有听到相等。没办法量化的了。可以啦，只要花钱都可以量化了，一样赚钱也可以量化。那你请坐。我希望就说啊。今天宜兰人比较可怜啦，薪水真的很低，经济不景气，包括有一些人是一天会三个便当，现在一个便当分三顿吃，我觉得应该要思考看看，也不要觉得谁是有钱人，就像张秋明议员讲的，全身都小，可能肚子很大，真的有时候压力很大。好，谢谢大家，谢谢。你不告，我是蛋喝，那个局长。你刚才说我们的增税、地价税，包括那个房屋的加成的部分，2000多件嘛，你讲拢总2000几件嘛吼，你跟我熟悉，我看应该是无啥真健康啦。你讲4000几万，我们实际上我们县库可以收入2000多万，好，然后你说乡公所是加多少？40%，你收4%，咱4%。啊，你在缴中央，是吧？啊，不是啦，啊，什么？统筹税款，嘛是，你是讲统筹税款是给我们县政府，还是？啊，你说明一下。好，主席、各位议员哦，吴议员所指教的，就是说我们的房屋税，它依财外法规定，我们4成。然后公所当地公所4成，另外2成就是由县统筹分配，按照他财就是财政处那边就是地价房屋还有那个契税，他的各20%，就是在统筹分配税款分配，按财政的情形。我你请坐下。我是感觉讲安尼非常无道理啦，派人拢管政府来做，嘛一个税捐处来做。对吧？你来讲正常的房屋税是这样的比例来分配是可以的。啊，我是干嘛讲？管建物为了要来遏制这些土地，哈、哦，没有做农业使用，来加税，而、啊、加税加200%、200%、300%、100%，然后再给乡公所，嘛是同款，伊家来摕一半。我是干嘛讲？这个应该是由管建物的这边应该是。全部拢要搞管政府来做处理，哦，做统筹，或是给县库来做处理。乡镇公所应该照原来的分配给他，这样不可以吗？这还够立法无？还是还够有什么条件无？有什么规定无？我替咱管政府欠钱啊，你嘛讲看卖啊者？你要有法啦、啊，你的法是咱安尼用未使，还是讲咱安尼用会使？讲个清楚。我们房屋税的征收，房屋税是自有财源，是统收统支的。那依财外法分配，你假如它是属于县税，那县税里面它在分成分给公所的，它整个在法律里面就有规定，公所是4成，我们也4成。那是实际的房屋税是当然是要这样。你现在加成的这个在不，如果我们不用这样的方法，不能解决吗？不行啊，那法律里面规定它整个都是房屋税统筹。你哪样来讲？你讲加成不合法、啊、你哪有合法？你哪里有合法？我房屋税我咧扣，我违规是我咧扣违规税金啊，你不能跟房屋税搞在一起啊。
不然你怎么不是这样呢？所以你们要去好好去研究。好，你请坐下。好，来，那么我来先签告我们的财政处，财政处的林处长哈，咱管政府欠下你这钱啦哈，你用什么办法来如何来解决咱宜兰县的财政这么困难？第一，我们如何来开拓财源？第二，就是讲咱呢要如何来节税？这是上重要啦。我只感觉讲，管政府真侪重大的措施呢，哦。五爷呢，不应该做。你身为财政处长，你应该好好去把关。不应该做，都应该莫做哦。啊，应该爱做，对宜兰未来发展进步有帮助，应该爱做，是爱来做了哦。所以这我希望讲，你财政处一直把关，一定要把关就好啦。你若把关无好，讲正经的啦，财政咱财政处若无把关好。税金处理搁安征税，搁安加税，嘛无效啦，无路用啦。赶快无路用啊！所以我希望讲财政处在这一块呢，应该要来加强啦吼。我这边直接给你提醒，就讲小天下，就讲如何来开拓财源，如何来吼使不必要的、不应该做的那些呢，要节流的部分呢，也要来加强啦。安尼在我到建前我们沿线的财政问题啦，无公正经吼，隐藏性的危机相当的大啦。这嘛来讲，专讲。讲了苗来过来就讲到宜兰啦，安尼就无好啦吼。我是感觉讲，历届来诶，即财政诶处长啊、局长也好吼，哦，像你表现袂歹啦，咱杨局长较早嘛表现袂歹吼。啊，关心咱宜兰，所以讲即个把关的动作一定要做好，安尼才会造福到人。真侪未来像咱大家嘛，真侪所在要去开发，为虾米去开发做什么样、什么样东西？我们的不必要的浪费的资源呢，不要浪费掉。就是讲，像讲二零市场蛮好，还是明德训练班，我们来做什么？做一寡理理课，我看讲，迄根本对宜兰县无帮助，甚至于会对宜兰县的财政拖垮宜兰县政府的财政。那个财政处应该好好去考虑，莫去黑白做啦。啊，做的对宜兰无帮助，迄无效啦，吼。啊，在这里也要建立一个我们的一个。咱的厝内底是讲财务管理科，农会是不是财务管理科管的？农会的相关金融业务是不是财政处的金融财务管理科管的？啊，不是，而是哪一科管的？地方金融，地方金融科哈。啊，我是讲地方金融科哈，请教你哈。地方诶，经营伫管理所有诶农会，农会是非常的重要。伫咱有十个农会，啊，两个协会。等于嘛是十二个啦，哈，这对宜兰县来讲，稳定金融是相当的重要，所以他们也是面临很多的困难哦。我们希望讲，金融对整个咱宜兰县的这个啊，包括百姓也好，包括县的县政府也好，咱审查呢，当然是从严的哈。啊，认定上有时候呢。太过超过你们的值钱了哦！农委本身有赚偌济钱，他们可以支出多少钱？我们干涉的太多哦，行过港严。一旦如果超过他的极限，当然就是不可以让他用。如果我们是没有的话，让人驻停运用的时候，应该要给予这个宽度的时候，应该是要给他啦。莫讲超过迄个，咱家己的想法，讲要按大项袂使，让人家己赚的钱。因无超过咱的法律的规定，该可以给他应用的时候要给他应用，不可以给他的时候还是要限制他。所以我希望讲，包括县农会，包括所有的所有咱的十个农会，包括议会，赶快，我希望讲这呢，哦，也是要彻底的去了解一下，也不能够扩我们的权限扩大到太大了，这不好了哈、哦。好，都、就是这就财政处的问题啊。咱主席主话你讲了哈，咱啊，前些地方的议员的建设经费，你在管制的当中呢，有很多呢都没有定好了哈、哦。我谈到我比如讲，志工这些服装啦、装备啦，包括、这个环保志工，包括哦，咱即马前几工啊，电路员伫工内底。应用的规定，你们都没有定好，这样会造成、哦、很多问题出来，哦，该用的你不爱用，该未使用的补助费也变的，你嘛是赶快都用，对，限制是要一致性的，如果是没有一致性的，那会造成浪费，这样也是不好了哈、哦，这几点了哈。过、哦、来就是讲，刚才有很多议员提到乡镇公所的花费呢。哦，我审计署搞也要刁难咱宜兰县政府，刁难咱议会，啊，咱这袂使，啥袂使？我看乡镇公所的开支呢，
比县政府较拍手，搁较好用，搁啥物货嘛拢会使。我真奇怪咧，啊，咱即马搞修理咱，啊，是毋是后摆新计是来，话咱来去问看卖下者安尼，处长话会使也袂使。伊主要针对咱宜兰县政府、县政府县议会，吼，啊，你客家啊，因像乡公所，因的开支这些的问题，他们也没有像议会盯这么紧呐、啊，哦。对哦，所以哦，我是甲你讲，甲你安尼讲者，倒提醒你一下。我是讲，希望是讲啊公平啦，吼、哦，同款，袂使打拢袂使，袂使讲，因拢会使，广州也拢会使，县政府咱要求议会拢袂使，这样是不合理的啦。哦、所以我伫只即几行哦，提出来讲安，好啦，再见。啊，何主席吼，啊，各位同仁。啊，咱管路各位主管、各位科长哈，向税务局局长，拄啊，这议员拢讲到，咱即马加征地价税、房屋税这个部分了哈。啊，讲到房屋税这个部分哦，那徛在执政党议员立场哦，对恁来讲，他讲是又爱又恨。那看咱伫为着县政府开辟财源，啊，要解决违反区域计划这个问题啊。啊，我是感觉讲，若用这个配套的方式来处理吼，可能会当解决足侪纷争，啊，对财管府的财源收入会当带来一寡帮助吼。但是，佮看到讲，咱的承办人啊，针对违规案件去处理啊，我感觉讲，地方税务局啊，已经那个承办人的权限啊，已经凌驾农业处跟地政处，咱的承办人的迄种权限啊，已经无限扩张了。所以，阮私底下甲议长甲几啊位同仁，你针对咱即马去增加扣的这個房屋税这個问题吼，我感觉讲地方税务局啊，你们确实是要好好约束一下承办人啊。恁拢按件收税发法嘞，我看有副局长安尼撞甲无咯，敢乌头叉安尼直撞的。议员找的逐件案件，伊嘛亲身到现场。这个案件，你讲2267件，我看是不止啊。吼、哦，这個、案件占尼啊济。你上班的过程当中，你看引起偌济民怨。你讲一年增加4000几万，有着4000几万，和整个管委会团队的声望，安尼从此佫再次跌落谷底。我感觉讲这是对咱管政府无一定是较好的啦吼。所以我要要求局长，承办人在处理这些案件的过程当中啊，确实要注意自己的执法角度啊。你莫惊咬啊，你唔是农业处的承办人呢？你不是农业处的认定机关呢？结果四个违规，你们都自行认定。地震处移过来的案件是否有改善？我相信您应该回归到原始的主管机关农业地震部分去做更详细的认定才对了。不应该安尼哦，无限上纲啊，扩权呐、啊！我想这是地方税务局的扩权，会引起更大的民怨呐、啊！啊，局长，你对外讲就讲。增加4000几万，我看这数字绝对有问题啦。我现主持所接到案件，也有增加3万几、增加4万几、增加7万几，甚至搁增加15万几。五亿元债搁增加100几万呢，何来只有增加4000多万啊？这件案件内啊，增加科税部分绝对超过1亿以上啊，绝对超过啊，用免头笑。啊，你若有超过4000几万呢？安尼是毋是追加减，还是决算的时阵拢汰掉？是毋是安尼讲？所以你有偌济就讲偌济就好啊。所以足济议员你问吼，伊嘛拢无甲恁讲，那加出来帮你们来处理啊。所以我感觉讲，这样子的数据加出来，引起这么大的民怨呐、啊，真的确实要好好检讨一下了吼、哦。哎，不忍心苛责太多了，总是希望讲，不要再让林聪贤县长啊，为了农地议题啊，遭受到宜兰县民的责难。现在又为了这个议题再被责难一次，5000户可不可能剩3000、剩2000尔啦吼？所以我认为讲，即咱管路团队应该爱好啊注意啦吼。所以即个部你嘛免回答啦吼。所以我提供即种党议员的现主席拄到的问题啊，互咱地方税务局这边好啊了解吼。另外吼，请教财主吼，本少你顶届定机会啊，有你讲到讲。专业技术人员薪资偏低啊，导致宜兰县内公务单位无法留住好的人才。例如，
咱的啊，这个救生员，啊是船驾等等，迄薪水拢加到有够低的吼。我足侪同学、足侪朋友，伫台北担任救生员，迄薪水一个月拢四五万以上啊。吼、哦，这个部分，我认为讲，咱应该是针对咱县内相关的啊公家单位，吼、哦，你讲像啊，你个啊浅水公园、森林公园等等，咱所用到专业人员的部分啊，应该来增加一些薪资调整哈。哎、哦，处长，你认为明年度编列有没有可能增加编列专业技术人员的薪资？有没有可能？请答复。有关邱议员所询的，那这个部分我们调查一下，看有多少，然后再看说要裁员，看可不可允许哦，然后去看做适度的一个调整。裁员允许，足侪单位拢拢有医生啊，拢有恁抬抬调来补遮都够啊嘛，一年加免偌侪钱啊？敢不敢承诺啦？请答复好不好？敢不敢承诺？好，请答复。这个可能还是要通盘性的一个考量一下。你拢打官腔啊，通盘性考量，我嘛在打通盘性考量。恁副处长伫出编会议的时阵，我有参加过出编会议啊，迄比议员较严格啊。啊，你真侪贪念条数字，恁哪去念条呀？啊，该专业该服人的，像足侪像教务处拢啊处，上班人员暗时拢加班到要死，拢也无加班费。像这个部你也无照顾员工福利，啊，结果恁哪念的部你拢唔去念条。哦，主席，列入记录了哈。针对专业技术人员的薪资偏低的情形哈，请财政主计于106年度编列预算时哈，适量的调整提高。好，这列入记录了哈。列入记录。好，处长，你们回去研议了哈，我觉得可以啦，不多啦。你今晚拢两万上两万六，你们要请到专业好的人才来咱管务团队服务，绝对请袂到的啦。好，所以我真希望会当请咱财主吼，咱这边会当把专业技术人员把他当人看呐，薪资稍微调整一下啊，这是我的看法啦哈。一定讲要休困啦，好，我先休困。好，那我们继续邀请，没休困吗？好，那我们现在。暂时休息，为了要协商啊。哦，啊，休息，休息五分钟。安倒啊啦，卖计较啊。来，头都要煞啊，安尼啦，卖阁讲啊啦。免啦，上不久。哦、oh. ，因都讲要讲迄个召集人迄个代志，哎呀，休困啦，休息五分钟，来上厕所。
好，各位同仁请就坐。好，各位相关单位请列席报告台。好，继续我们请沈德茂议员。局长吼，啊，两位处长，我的同仁，大家早安吼。我想你这，对税捐处吼，真的税捐处的这个扣这个房屋税哦，我对您的作业方式啊，我的看法是安尼啊，真正你表现出馆长讲的一句话啊，气魄依然的台湾头了，最有气魄。什么都抢第一，把管定为这个政治选举口号，这一次用的最淋漓尽致的，这个。所以我想讲要来问你，咱的副议长啊，主席啊，我想讲要来请教一下，咱的法制单位，针对这种扣税，空地变房屋税，没有实体啊，这样在增加人民的税收。增加人民的这个税，我想这个要不要用自治法拿到议会来？可不可以请我们的自法规啊，自治主任呢、啊，法规法制的这个主任，赶快水解惑，透过这样子的媒体，透过这样子的资讯，让大家知道一下法律，这个法律是在议会的角度是合法的，而且不合法，好不好？给我们主任一点点时间。啊，注意啊。啊，那能不能讲？能不能打？不能打啊！好，不能打就算了。可以啊，可以啊。好，够麻烦了。可以了。主席、各位议员，大家好。有关于这个议题，基本上如果我们议会认为有关于人民权益重大的事项，基本上就是可以定自治条例，这个是没有问题的。只是说，现在有关于房屋税加成的这个问题，它涉及到房屋税条例第11条，有关不动产评价委员会可以就房屋标准价格去定的这个部分。如果我们定自治条例的时候，有关于这个房屋税的这个部分的限制，是不是可以逾越这样的一个规定？可能必须要在自治条例里面把它定清楚，就是说基本上你是不可以去违反上位的房屋税条例的有关的一个规定。那当然定自治条例是没有问题的。以上报告。清楚。其实我要讲的是说，空地不是实体的房屋，空地怎么会变成加在房屋税里面？我不是厝啊，地价税是因土地而来的，建筑物房屋税是因建筑物而来的。我没有房屋，你怎么有？你用什么条文跟我加一个？我那个土地是房屋可以住，那就简单了。那宜兰管政府会的，这个这个公园中心那一片土地，那你要扣房屋税啊，那你所有的容积率、占比率留出来的空地，你也要扣房屋税啊。我砍掉拢爱来扣房屋税啊，你砍掉为什么扣地价税？这不对吧？为什么这个是用司法性用法上本身就有问题啦、啊？红马牛不相及的两个税。怎么会搞成一个大，变成搞到房屋税来了？那房屋税怎么不搞到地价税去呢？地价税较便宜，人家不要往房屋搞地价税，我嘛较便宜。我们在地税监处在定这个办法要来扣税的时候，那种思维，那种想法到底是往哪个方向在想？我都想不透啊。那我的交车。我现在交车，你用公车跟我扣税可不可以？因为我的停车场停车位置比跟那个客运的车一样大，所以我的交车也要扣这公车的车的那种税，可不可以？那这么巧立名目没关系，就一目混珠，有一点愚弄乡民，
他自以为是那种心态。公务人员在政府机关讲的都对，别人讲的错，这怎么会有这种心态？这我到现在还想不透。那我们再来讲，你这个空地每一间每一个房子的一个空地的违规面积的计算，这个违规的土地是谁认定它违规？第一个，第二个，它的违规的面积谁去量的？上给你喂，你怎么知道它这个面积这么大，那个面积那么小？那个土面积的违规要扣除它的还得原有已经核定的农舍，还是农机房？你怎么知道这个面积怎么谁来的？谁给你资料？还是你一间一间的去把它量的？按照正常的税，每三年量一次，每三年会查扣一次，就是轮流去看一看你有没有增建来增加房屋税。啊，这一些没有房屋税的问题啊，它都有填土问题啊，填土是属于农业处的问题，区域如果是非都市土地，它是属于地震单位的问题啊，也不是你税捐单位的问题啊，你税捐单位现在是兼农业处的所有业务，兼地震的所有业务，兼建设处的业务，都是你税捐局税务局一个人一个单位全挑了，这实在挺啊，那宜兰管建物都免他这单位啊，他这单位弄他提起来啊。局长以前你代理财政处长，你去做这个开辟财源还有一点道理，你现在是税务局的局长，也不是财政处处长，要开辟财源，你那么会那么了解状况，所有东西都了解状况，所以针对我刚才讲的这几个问题，你可不可以简单解释一下就好了？好，请答复。好，主席还有各位议员啊，沈议员所指教的啊，那房屋那个违规的空地的违规面积的大小的认定哈，那这个他有没有违规这个部分哈，那是在1998年那个时候财政部依据啊中央的财政赋税改革委员会的决议，他有公文给我们加强要全面清查没有农用的土地，一定要改课地价税。这个部分当时我们也认为说这怎么认定我们在执行的时候有请地震建设农业还有公所来一起开会，然后开会我们当时也是我们也认为说是不是他们跟我们一起去那时候是说那个整个全面清查的话，他们有主要业务，他们没办法跟我们，这是我们例行性应该要清查的。所以有一些范例我们在 PowerPoint 有讲，不然你跟我们讲哪些是违规，要有大概有列举式的跟我们讲。那违规的部分我们就按照当时会议结论的违规的列出来，然后当时有讲，假如民众有疑虑的话，那到最后是谁认定的？那就给农政单位，假如民众认为他看的跟我们看的不一样，那经过他们，他假如说有疑虑的话，那最后认定我们还是回归到农政单位认定这个部分也必须要说明。那违规填土的挡土墙的我们使用这个房屋税的加价里面，它房屋税条例第三条里面它规定，但是说增加它的使用价值都算。那在以前神武时代到现在到那个房屋税精神后，其实财政部有一定那个参考的那个原则，那参考原则里面也对庭园造景它也算啊，它不是只有屋内的主体的，它是在旁边庭园造景游泳池屋外的通通都算。我知道了，以上我知道了。你讲到这个，我也跟你提醒一下了。以前房屋税也是这样子的，你家里的装潢，如果装潢很漂亮的时候，房屋税要扣较悬的啦；啊，若无装潢，房屋税扣较低啦，一样的道理啦。但是我现在要讲的，是不断的要跟你讲，如果你有检讨空间、有修正的空间的时候，我是希望你们不要
用空地去比去把它引就引料房屋税，这样子真的是事实上事实上不合法了，是你们一直在勉强自己解说这样是合法。事实上地价税你可以说我土地天土我就变成类似建地，我要可以扣你地价税，我想人民都没有意见了。你把空地变成房屋税，你再怎么解释，在一般的人民的想法，我跟你讲，他们不断的想法是这样子的。你第一个，你还有一个就是说，你在你的税单里面，你为什么不敢把这个税的内容，人家那个民众讲，你为什么不敢解释进去，在你的税单里面，税单那个说明段，你也不敢解释说，我今天加你的税是怎么加来，你们也不敢说。你们税单里面都没有不敢说这一段哦，连带人民是这样子，然后在这个市场这么低迷，啊，景气这么差，就业有够可怜，然后被给你骗了。按照国家的现在的综合所得税占国家的过去的税收比例，从30几%现在才10几%，即20多%。从所得税的税收来看，很显然哦，局长。我跟排政处长你们都要了解，很显然台湾的投资环境非常的差，就业人口非常的低，但是呢在政府还不断的要向这些土地在不断的加税进去，那种高税率真的不是你想你大的那么轻松啦。我也感觉如果未来有机会改正或者修正，我希望把恢复到该是地价税就地价税，该房屋税就房屋税，这个方向去努力啦。第一，这个第二个，我想在这里啊，我要公开检举两个单位，你要去跟我帮忙我查证，要你要扣的税，我也要希望拿到奖金啊，我要送到我的庙里面啊去做供应，做善事啊。第一个要检举是金车。金车现在他们的土地，包括问地，包括你那个盐山的外围，包括你盐山的内部里面，过去有一种强迫性的，政府的土地，将违章都给围掉，将它围起来，然后硬的这一任的县长，他把它卖给他了，财政处卖给他，那时候不可能是你代理处长的时候，他硬买走，好了，那个我没有意见，但是我现在据人家的。这一个一来的消息，听说它里面的厂房，其他的没有合法的房子，建了蛮多。那我现在居民检举，我省的话检举，请你去查证。如果按照人家检举，如果有事实，你给他扣到税，奖金不要忘了我的存在。好，马上好。第二个，水利会。第二个是水利会。抽水站的位置，水利会抽水站的位置，每一个抽水站水利会都有建筑物，如果我现在要建一个建筑物在那里，不可能，你们也不会准，甚至于我将来农地农用都要拆除，那水利会在很多的土地上都建了一个小小的三四坪的在做抽水站，这一些建筑物有时候还有很多游民睡在里面，那我现在为居民检举，这一个我也希望里面依法课税，哦，依法课税，这个都是土地啊，这个土地人民的空地就可以课税啊，它有建筑物啊，你还不课税？陈先生，我帮你开辟财源呐，啊，要不要列入记录？懂了，列入记录啊。好，刚刚检举好，请他给我们正式列入记录。本席在这里要求我们税捐处的处长哈，把送一份县长总执行以前呢、送来这里，专线地价税帮我写，咱阳关是毋是外口伫讲个上贵个？啊，你上县长总执行先上来哈。第二就是讲，现在，请主席猜猜是哈。房屋税、地价税，
啊，房屋税甲地价税，相关的税率啦，甲目前的农地，哦，农地，即摆农地，你即摆违章也好，囤大好，你应该税金数要用一个合理的规定，哦，看要经过上批过，经过制度上。哦，卖讲目前现在上议论的是农地，哦，农地的是应该讲，以我们现在在传说在讲啊，东山还是五杰啊，哈、哦，黄世超议员县长候选人的所在地啊，有一间房屋啊，大概你们恁个扣去扣130几万，恁刚扣开起来。伊农地嘛，伤大嘛，吼！啊，恁即摆经过咱本会议长、陈文祥议长去讲起来，讲到剩30几万尔。吼、哦，你先来爱详细甲报告，有即条实情形。啊，然后叫议长去讲，都他查遮济啊，即外口传说真济。你应该就正道，你应该定一个合理合法的即个制度出来。上来讲也无啊！啊，你即摆现主是给老百姓靠食啊，外口足侪人拢纷纷真济无平嘛，你应该爱创一个真，互百姓会使哩。啊，那个你现在听说啦，把你吞起来地也好，围墙也好，通通拢扣税。但是你即摆就是问题伫出伫遮尔，台北人来遮去足济嘛。哦，有钱才你扣啊！那我跟你，你扣到尾连咱的百姓，我们真正宜兰县的农民，赶快你把那个扣，伊唔甘愿啦。所以讲反弹的才是这么多啊！哦，我是讲这啊，你在总现场总局时，你一定要防，会使讲你个啥哩啊？你要不照安尼来，这个现主席外口声音上些，应该是税金是农地扣税这上些。但是在开幕典礼时啊，我们的议长已经跟你讲过，你们都没有人性，拢无人性去啊。但是主席部、民进党部是写做人性，但咱的议长是讲灵性，灵的灵，哈、哦，这因为主席部是拢挖民进党嘛，哎，咱伊看咱那无意见，但是关。议长才讲是灵性，灵性的真严重啊！像你们都，我早你讲拢无灵性去啊，就是个啥？你来是袂使讲，我莫讲，我莫讲。哎，无你真厉害啊！吼，我讲你这一讲莫讲吼，这件就是安尼尔嘛。所以讲你心里一个承办的局啊处啊。啊！你防啊！你讲啊！你看，敢有道理？对，大家拢是对社会服务，拢好个来税收来共收到，你敢好？大家甲你反弹，我只要甲你建议，台北人来去厝搁较济，互你扣落来紧。但宜安县的农民一刷吞刷掉，你来甲扣到安尼去啊？这就无公道。啊！但是你最少要收到，最后是一寸。讲啊，我绝对上来去讲啦，袂使减价，即你都制度来使减价。但这条你一定有去减嘛，但是你安那唔对啦，袂使减。你各人减这个价，不管减，我想甲你拗较侪钱啦，无减遐侪啦。但是咱新会一个处长，税收甲开开，上来讲啦，共款错就将错，以后再去改进。你若讲安尼人去讲有。你这条决定有减嘛？又像这原来你讲嘛，咱讲无减，这就无对。但是迄个是你伫定的制度来，但是你会记哩。台北人来安尼去，个人扣1000万个200万也无问题。但是咱农民袂当你去安尼做啊，对。迄你啊甲管府别个单位来研究啦。那个农地袂使纯属定啥，更写啥，若要共扣，迄无道理啦。但是你要看，真正农民，甲你
以前是拢算拍切啦吼，啊，伊那是无输输啥，但创起来袂使用你那号的代志啊，你直接扣扣要创啥？但是无税收无公道，但是下目前，即摆上海即个馆长的施政上惨，就是你即摆做生意，咱客人厝甲害上济，但即害落呀，要吃嘛。我先等着看，好。感谢我们前议长哈。那继续我们邀请黄世超议员。咱两位处长哈，局长、各位科长、科长啊，主席咱副局长哈，各位同仁，大家晚安，大家好哈。我想，感谢真侪咱同事的关心啦哈。而且，我来先对咱资格主任做一个建议啦，哈。我想资格是一致性的。除了咱县政府的这个财政扩阔之外，我想各项点嘛差不偌济啦，哈。所以应该上议员的基建啦，那个既然袂使哩，我嘛建议用各项点的这个行政公所啊来比较办理啊，安尼才袂一关多济啦，哈。这个处长有可能无？你简历回答一下就好了。这个部分我来努力啊，不过还是有点困难。就像中央也没办法赶到，说我宜兰县到底要怎么样去定这个基建案的方式一样，因为地质法是每个不同的那个自治团体，乡镇是一个自治团体，我们县政府是一个自治团体。所以以后如果乡镇市长改官派就可以了吗？可行吗？官派的话，这个机就会很有机会。谢谢你的答案了哈。过来要甲咱的财政处长请教了哈。我想财政处长讲重要是开源节流哈。我想早上很多同仁也是这样的建议哈。那我个人对于现在县政府很多公共建设没有收费，有一点意见哈。包括生态绿洲，就是森林公园，还有龙潭湖、梅花湖，其实观光客都很多哈。像这一种观光这么多的倡议啊，应该着收部分的费用，你的见解怎么样？好，主席，谢谢黄议员的建议哈。那其实这一部分，刚才黄议员所指示的这一部分，我们财政现在目前已经在做了哈，就是我们现在目前已经盘点所有各局处室他所管的一些场域跟空间，那每个点我们都去看过了。第一个，现在目前大概有第一阶段都会去收取那个清洁维护费用。好，那第二阶段他们就会去增加，就是去评估一下要不要去收费。那这部分我们现在县长在督促我们，能够收费的尽量要收费。好，然后第三个就是说，它场域之内有没有一些收益性的空间？哈，假设说比如说可以做一些服务设施，提供餐饮的这部分呢，我们也会要求他们去做。那这一部分我们都把它列为在我们的财政健全小组里面。好，每一个月都会一次由秘书长主持来去检讨。好，这是我们这个在开源的部分。那第二个部分，可能我们也会针对县内所有的相关的一些公有土地哈，像退服会很多哈，它三宝处很多，那这部分我们也跟他去合作，然后能够增加这部分的一些效益，这个是我们现在目前在积极合作的。感谢处长啦哈，本席嘛要求你甲今嘛目前区的甲将来未来有可能开源的部分提供相关资料给本席哈，我想是安尼啦哈。包括森林公园的开园的人数，我想在24号左右，大概是两天平均是15000人哦。其实讲你真也无收费哦，除了应用到家己的利博的日元人数之外，我们的很多的观光工厂也会有影响，所以我想这个是县政府的损失，也是我们影响我们观光收入的主要的一个重要的收入来源哦。我想我这只建议就是讲，针对这么多这个公共场域，这么好的场域赶紧收费。那你也不要说先收清洁费10块钱、20块先收，一次就要到位。你像森林公园，将来要收的时候已经都烂掉了啦，人家不来了，已经没有新鲜感。然后未必讲说你当时不收费，你现在才收费，宜兰县政府真的是不够厚道。如果真的不收费，你就县民不收费就好了嘛。你看台南的市场，我们去。去考察的时候看到很清楚哈，船上来回一趟，
成人票200块，孩童票150，爱心票100，一样都是客满的。所以我们这么好的条件，我想宜兰县政府哈，贷款272亿，森林公园也征收了27家的地主啊，18公顷用了12.6亿的经费。你说如果要是个人的啊企业的话，他也不收钱吗？请问小姐在建议哦，赶紧收费，而且一次到位，不要一次就再评估10块20块，然后慢慢增加哈。以上，在这地价税的问题啦哈，李市长你较辛苦啦哈。我想这辛苦的过程内底有真侪误解哦，你咪敢讲我清楚哦。所以在外靠舆论很多的时候，我已经打电话跟你讲说，你要懒人包，而且要广泛去做说明，无你做到啊老官方严格啊老乱，真清楚。包括你所谓的很多房屋税的问题。在101年6月30号以前的造价是很低的。你101年7月1号到104年6月30号，这几台币是5500块的造价。你到104年7月1号就6600块，那房屋税是增加很多的。所以经常就奇怪，奇怪，啊人某人也100块你去的，都偌济钱尔？我100块信你去，我来再贵，别别说我来再贵，是你做给嘛增加？它造价已经增加了大概将近啊2.5倍以上了，所以。一样一个房屋造那个盖的时间不一样，那收的房屋税就不一样，所以哪个违规的时候，那就很高的，有动不动就10几万了。所以你那个税表要清楚，你这是104年去的，你是101年7月1号去的，所以你的造价已经提高了，这百姓听会落啊。即马厝那迄个一岁未起起来，2-3千块的，造价他们一平拢才8万块以上啊。哦，我们的核定才一岁未。才6600，一平差不多2万块，根本起不起来。那很清楚的，让百姓知道，让我们的乡亲知道，县政府的课税不是苛政的课税。好、哦，你过来讲啊，这个政府的德政免田赋，就是讲你若是农地做田，我就无甲你扣田赋嘛，无甲你扣税嘛。但你若非农用的时候，我就扣你地价税嘛，那很清楚的问题。那你没有农用，我扣你地价税以后，你又非法填土。本来是违反区域计划法嘛，所以管定其实是好意。违反区域计划法，我希望用3年来改，让你改善。那这3年之中，你未改善的，就是有可能扣地价税，然后一样有如果有减级的话，一样要恢复原状嘛。所以我真清楚的讲，其实变成所犯的这个啊规定，甲管政府一面的要来协助，看能不能在3年以内来改善，其实都是好意的啦。但是好意变歹意。管定这把红最大诟病的是这里的，所以我觉得这样要拜托咱税务局对加强先导的部分啊，能够来先导。再来就是认定的部分啊，你只要围墙一围起来，你就认定全部是没有从事农作，其实就有争议了哈。你真侪我去回看的东西，真侪人哇，这菜种到足水的，甚至于啊，伊阿爸嘛部分啊来种树，这个啊当然不是丢走了哈，种菜头等等。这个部分呢、啊，我想你们要来从宽认定的、啊，因为政府还是要有回归到百姓的立场来思考。因为人百姓开始种到这些蔬菜啊，足水的啊，但是咱起主要是围墙，那围墙有的不一样啊，围墙有的是用那个RC 去弄起来的，有的是没有是立理啊。你只要前面你们只要是有围墙的，你们大概都同步来认定它是里面会农用，全部扣税。我想跟咱的税务员讲了哈，还有税务员的态度，我想要好一点的。我想你讲的哈，这个违法不纵容，执法带笑容。和变色人家纳税的时阵啊，拢感觉伊是应该的答的，伊嘛早已应该的答的，但是你太大败时啦，认为说这会形容他是一个苛政，好是一种跟咱的要求了哈。啊，我这时间有林锡明议员跟杨树木议员，谢谢。好，杨树木议员。主席吼，两位处长，以及局长吼，各位即各科室吼，咱个同仁吼，大家早安，大家好。这个早起规早起拢讲这农协这个问题吼，本身嘛感觉真烦吼，不管是拢有电话来，还是讲做来厝个服务处吼，一直伫讲这物件，但是实际是。我都解决啦。那照现主席讲，那无去全面的检讨吼，我那个解释拢无效。
啊，阮来县政府遮甲你讲，嘛是无多解决啦吼。我伫想讲哦，做真济你讲哦，做咱宜兰县是做好像种房子安尼吼，每户产弄一间厝尔。这吼、哦，从历史来，这有这个经济演变是安尼啦。较早咱阿讲的是有两三家底啊，是有二十外户产，一二十户，分到咱老爸迄阵嘛，讲兄弟啊嘛拢。三四个、四五个，就一人剩四五区。分到阮的时候，分到孙仔，就一人剩一区尔嘛，吼、哦。啊，你讲做土地拢台北人来操作，啊，是安内讲个台北人来伊甲你买迄个地起厝呢？因为就是，伊囝孙仔去台北食头路，宜兰工商无发达，啊，无当食头路，啊，去甲台北去，较桃园多伊也去，啊，底下一租厝，哦，啊，那做租厝，伊就。因那是讲有买一间厝来讲，是不是租厝的钱，予人六贷款，反正都要有啊。所以，甲厝的一般的迄区产就卖掉，啊卖掉人就去嘛，哦，啊去再卖啦。迄、那个数字，大家按风声报道，其实嘛无介济啦。大部分拢兄弟啊，分分成一样，大家都去抽大爱分机，一人就去一区产，一间厝底的产的安尼啦。啊，你讲要推荐？农业，咱宜兰县的这气候使然，吼、哦，啊，第二个吼，一股田，那老条路入面，搁厝起好，搁创一个小块埕停车场者，村的有限，啊，要安那种植完无我问呢，所以讲就放下远，啊，放下不得就甲种两丛树啊滴个吼，所以讲会产生讲每一股田种。一间厝底啊，安尼讲了是有影较歹听啦吼。啊，我伫想讲，我说房屋税标准，到早起就讲归早起啊。伊要甲扣这个税金，是毋是？你房屋租价，伊的面积偌宽，落去啊扣税。啊，那当刚讲我做墙叶围起来，都有种几丛啊树啊，创条路比较车会当入去，这个甲当作房屋税来扣。啊，是毋是会当互百姓讲做？迄是毋是属于杂项？杂项内底，杂项内底嘛有教堂啊、请啊，是毋是会当辅导安尼啦？吼，啊！你讲大家拢存无一个放晒过来遐快的产，大家拢要做产嘛，大行拢爱学，是会好啊，袂好？去食一个头路，就比做三家产较赢啦。所以讲，即马大家实在是有这个问题吼，啊，我拢真烦啦吼。但是嘛，无法度解决。我伫想是讲，咱是毋是要重新做一个检讨吼？啊，就这个代志吼，啊，重新过来检讨，啊，来互百姓知影吼。啊，上少这个物件，要实施进程嘛是爱互议会知影。啊，我都唔知，我嘛袂晓讲啊吼。啊，你嘛唔捌为了这个议题来特别啊来解说阮听。所以讲，直接吼，本身。请讲合作吼，咱县政府吼，啊，到遮侪厝拢有关系滴啊，是毋是？你来做一重新检讨啦。啊，阮是爱替百姓来争取福利啦吼。啊，恁讲这那咱这个政策伫台湾排第一、第二，咱宜兰县别项政策啊是福利措施啊，啥有排第一、第二也无。所以讲咱。比较讲人外国个福利偌好，人税金扣单福利真好，迄应当人民嘛接受。咱税金伫个安扣，啊，别项福利也无通较好啊，是毋是？爱讲咱缴税金，甲咱享受福利爱有对等，哦，这是讲照顾咱所有的啊国民这个政策啦，吼、哦。以上。好，安尼，免耽误了哈。好，那我们今天早上的会议哈，因为后边时间嘛已经无够哈，啊，我们早上的会议到这边做一个结束。但是他都啊哈，有提出那个附带决议的部分哈，尤其沈德茂议员哈，有提出这两条部分哈，我也希望讲啊，这个局长啊，切实执行哈，一定务必要查得清清楚楚啊。代表和咱家委员人来给你做这怀疑哈。早上的会议到这边结束，下午两点，好，请各位准时参与，谢谢。
散会，吃饭。啊，一道嘞。